女孩正在直播展示领养中心的猫咪，突然一只大肚子的东北虎闯了进来。人类，我很抱歉闯入了你的领地，能不能求你救救我的孩子？东北虎哀求的声音让唐婉婉愣住，她冷静片刻后回答：我现在需要给你检查，会按压你的肚子，不会伤害你的。血脉告诉我，可以对你放下戒备。这虚弱又急切的声音让唐婉婉更加确信，声音就是从这只老虎身上传出来的。不过她也顾不上为什么能听懂她说话。直播间看到突然出现的大老虎沸腾，这真的是宠物领养中心吗？难道大咪咪也是猫？虽然一直都知道主播是驯猫高手，但谁能想到驯大猫也行啊！直播间观众的震惊，唐婉婉自然是不知道的。在她不断按压和触摸下，也大概清楚了这只东北虎的具体情况。她怀了2只幼崽，或许是大兴安岭的物资丰富，让幼崽长得略微大了一些，导致现在有些难产。目前来看，最好的办法就是剖腹产。但看着东北虎身下的血迹，唐婉婉很快就否决了这个想法。剖腹产可以安全的保证2只幼崽顺利出生，但大概率这只母虎是撑不过去的。她这个领养中心虽然存在手术室，但却没有救助中心那种动物血库帮母虎输血，而且从她现在的状态来看，估计是撑不到救助中心的人赶过来了，只能就这么生了。你还能走吗？可以。虚弱到极点的声音让唐婉婉忍不住揉了揉她的头，接着用尽全身的力气帮她站了起来。看着这大家伙乖乖的跟着自己，唐婉婉脸上露出些许的惊喜。之前她还没什么把握，可现在能听到他内心的声音，相互配合下成功的机会大多了。因为时间紧，唐婉婉也没空去关直播了，直接带着东北虎进了隔壁的手术室，给猫科动物接生这种事，唐婉婉已经不是第一次做了。毕竟领养中心救助的流浪猫很多都是怀孕的。她先清理了一下东北虎身上的血渍，随后坐在了母虎旁边。现在我说用力你就开始生，只要能出来一小部分，我就能帮你把孩子生出来。这只母虎已经没有力气蹲坐生产，全身都靠在墙壁上借力。唐婉婉用手不断按压着母虎发硬的肚皮，这是她在医院实习时和一个老师傅学的手法，对于一些生产困难的猫科动物可以节省很多力气。就是现在，用力！随着唐婉婉的呼喊声，母虎颤抖着身体使劲想要将幼崽生出来。在一人一虎不断的努力下，几分钟后，一只小老虎头就出现在了唐婉婉的面前。刚离开母体的小老虎很是脆弱，唐婉婉也不敢太过用力，小心配合着母虎一点点将小老虎拉出来。看到小家伙身体离开母虎的一瞬间，唐婉婉立刻抄起一旁的剪刀，撕开他身上的胎膜和剪脐带，接着处理他嘴巴和鼻孔的羊水。这些操作唐婉婉已经很熟练了。看到小家伙终于呀呀呀的叫出声，一种欣喜顿时涌上了心头。唐婉婉找了个恒温箱将小家伙放了进去，接着从柜子里拿出2瓶营养液倒在盆中，喝点水补充下体力。还有一只宝宝没生呢。母虎强撑着身体的虚弱翻身，大口大口的喝起了营养液。听着耳边的喝水声，唐婉婉的手不断在母虎的肚子上游走。老二体型比老大要小上很多，既然没了老大卡位置，老二想要出来应该不难。等母虎喝完营养液，老大也在唐婉婉的不断按压下来到了正确的位置。来，一鼓作气。唐婉婉摸了摸母虎的头，做好了随时接生的准备。经过了补充的母虎这次力气更加充足，不到5分钟，小老虎也成功来到了这个世界。快速将小家伙清理好，唐婉婉将恒温箱抱了过来，放在了母虎的身边。现在你太虚弱，先好好睡一觉，睡醒了我给你找点东西吃。孩子，我先帮你喂着行不行？看着恒温箱中自己的2个孩子睡得香甜，母虎努力用头蹭了蹭唐婉婉。人类，你很善良。听着从母虎身上传来的声音，唐婉婉露出了笑容。我给你清理一下，你就在这睡吧。她用干净的纱布帮母虎清理干净，又找来被子盖在了母虎的身上。看着安心闭上眼睛的大家伙，唐婉婉小心翼翼地抱着恒温箱回到了直播间，发现直播间不知道什么时候从10几个人增长到了50多人。主播回来了，老虎情况还好吗？幼崽你生下来了没有？看着直播间涌动的弹幕，唐婉婉将恒温箱在摄像头面前展示，一共2只都很健康。这只圆滚滚的是老大，这只瘦一些的是老二。刚刚比较急，我还没来得及看性别，那还等什么？快点看啊！快看，要是一对龙凤胎就完美了。看着直播间的弹幕，唐婉婉有些哭笑不得。稍等一下，我要给他们冲点奶粉。母虎现在太虚弱，这几天估计都没办法产奶。唐婉婉从柜子里翻出来一大罐羊奶粉，快速冲了2瓶羊奶，接着用手腕试了试温度，确定没问题后，将老大从恒温箱里抱了出来，掀开还没什么毛的尾巴看了一眼，老大是公的。看着小家伙抱着奶瓶喝得香甜，直播间的人数又一次迎来了增长。快看老二是不是母的？我太期待龙凤胎了，慕名而来。这就是被迫给东北虎接生的直播间吗？好了，让他先喝着，我们来看看下一只。唐婉婉又从恒温箱里抱出老二，掀开尾巴看了一眼，也是一只公的哦，不是龙凤胎。看着小家伙张着大大的小嘴巴，唐婉婉将奶嘴塞了进去。此时直播间弹幕涌动得更加剧烈，虽然不是龙凤胎有点可惜，但母子平安就好。确实，母子平安比什么都重要。等2只小家伙吃饱喝足，唐婉婉将2小只又放回了恒温箱。时间也不早了，今晚我要早点休息。这2个小家伙每隔3小时就要喂一遍，现在不睡我恐怕今晚就没有睡觉的时间了。所以今天的直播到此结束，记住我们的口号：领养代替购买。明天我们不见不散。伸手将直播关掉。唐婉婉正打算找2只小猫试验一下，自己听到的心声到底是只有母虎，还是所有动物都可以。突然间门外处传来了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唐婉婉在吗？我们接到报案，你这里闯入了一只东北虎。看着已经隐隐有些坚持不住的大门，唐婉婉飞快冲着外面回应：在，别敲了，我没事。打开门后，外面是几个全副武装的民警，正带着一脸的紧张四处张望。东北虎呢？哪有东北虎？山城这地方靠近大兴安岭山脉，虽然时不时就蹦出野生动物出没的消息，但大多数时候都是些野猪、黑熊之类的生物。东北虎这玩意还是他们辖区的派出所第一次遇到。已经没事了，现在他刚生产完，在楼上休息。你们要去看看吗？听到这话，2个民警对视了一眼，随后都沉默了下来。
许久之后，年龄稍微大一些的民警揉了揉太阳穴，你是想说这只东北虎千里迢迢跑过来，就为了在你这生个孩子？虽然我也很意外，但事实就是这样。这时另一道声音响起，那个，既然东北虎没有造成伤害，接下来的事情交给我们来处理吧。看着眼前的西装男，唐婉婉一瞬间就确定了下来，这绝对是同行。兽医身上一股子动物毛发的味道，几乎是很难去除掉的。唐婉婉你好，我是咱们山城的野生动物保护中心副主任，我姓陈，陈先生你好，你打算怎么处理？领养中心和救助中心虽然名字差不多，但实际上完全是两个毫不相关的部门。领养中心都是猫狗这类的宠物，而救助中心常年接触的都是保护动物，相比之下，保护中心的职责要更加重大。是这样的，按照规定，我们会饲养东北虎，等它符合放生条件，会找一个合适的地方放生。放心，我们都是专业的，我不是担心你们的专业，只是这只母虎你们可能没办法带走。什么意思？它现在身体极度虚弱，刚生产不到1小时，以现在的天气，只要离开室内就会得一场重病。说到这，唐婉婉停顿了一下，语气中带着些许的歉意。还有就是2只幼崽，我已经喂过了第1口羊奶粉，这时候带走的话，我怕它们厌食。野生动物不同于家养的猫狗，他们会认定第1口喝的奶粉是母乳的味道，所以唐婉婉特意挑了个最大的罐子喂的，就是怕喝完以后换其他口味不喝了。陈副主任愣了一下，随后看向身后，一个穿着白大褂的人似乎是刚赶到，气息还有些喘。没错，这个时间不管是换羊奶粉还是带走母虎，都会导致严重的后果。空气安静了许久之后，陈主任叹了口气，这样，你带我先去看看幼崽和母虎的情况，如果确定不能带走的话，咱们再想想办法。好，请跟我来。在2个民警的陪同下，几人来到了领养中心的1楼大厅。唐婉婉将恒温箱里面的幼崽给陈主任展示了一下，随后指了指一旁的奶瓶。刚喂过不到10分钟，白大褂透过眼镜仔细观察了一下小老虎，随后戴上一双白手套，开始仔仔细细的检查。趁着这个时间，陈副主任对着唐婉婉解释了起来，这位是江池，海外归来的动物医学博士，现在在大兴安岭做生态考察。听到陈副主任的解释，唐婉婉看向江池的目光带着些好奇，这种海外留学归来的，不在大城市研究中心研发药物，跑到山城这个犄角旮旯干什么？江池检查完开口道，2只公虎都很健康，甚至超过了繁育中心的平均水准。听到这话，陈副主任点了点头，走吧，看看母虎。一群人来到了母虎休息的地方，唐婉婉小心翼翼推开了房门，还在沉睡的母虎瞬间睁开了眼睛，闻了闻空气中的味道，眼睛里顿时充满了警觉，强撑着身体想要起来。没事，都是自己人，没有危险。唐婉婉一个箭步冲了上去，按下了想要爬起来的母虎。江池看着东北虎起身都艰难的样子，做出了判断，这个状态如果强行转移的话，很可能导致脏器出问题，再加上情绪波动的话，很可能导致死亡。听到这话的陈副主任再次叹了口气，对着唐婉婉点了点头，彻底放弃了带走的想法。等到唐婉婉安抚好了母虎，几个人回到了大厅内。江池，你来说说你的想法。从现在的情况来看，转移是不可能了，最好的办法就是先养在这里。停顿了片刻之后，江池拿着电脑查了一些资料，然后开口说道，领养中心的资质是足够的，虽然只能算半个官方组织，但该有的材料都有，只需要保护中心开一份声明就行。我在楼下的时候观察过，前后2个院子足够东北虎活动。唐婉婉本身也是兽医技术方面不用担心，而且还有我可以随时支援帮忙。随着江池的解释，陈副主任放下了心中的担忧，既然这样，婉婉同志可以接受吗？有什么要求尽管提，养倒是没问题，就是有件事我可能需要你们帮忙。领养中心的拨款很少，平日里大多都是靠着我直播和社会捐助才能运转。你看，唐婉婉提到钱的时候，眼睛里都开始冒光了。领养中心的钱远远不够用，别的不提，单单是给这些猫咪们每只开个罐头都困难。现在借助着东北虎，好不容易来了一个冤大头，哪怕只是要一个伙食费，这么大一只老虎1天500块不过分吧？听到只是缺钱，陈副主任先是愣了一下，随后整个人都轻松了下来。既然这样，我们给你拨款10万块钱，用于这个月照顾东北虎所用，如果不够的话，随时来找我。10万，庞大的数字让唐婉婉呼吸都急促了几分。真有10万？救助中心的拨款很多，而且我们的参标是一只东北虎1个月8万，更别说你这还有2只幼崽。闻言，唐婉婉这才放心，只要钱到位，我绝对把他们养得白白胖胖。唐婉婉的话音刚落，一旁的江池站了起来，陈副主任，我申请在这领养中心继续科研任务，这3只东北虎对我研究有着很大的作用。空气一瞬间陷入了安静，一双双目光凝聚在江池身上。陈副主任尴尬的脚趾头扣出了30一听，那个小江啊，领养中心不是我们的下属单位，而且唐小姐又是独居，不合适。接着陈副主任红着脸对唐婉婉解释，小江长时间待在实验室不太会和人打交道，所以有些话不过脑子，希望你别介意。唐婉婉也明白了，这就是个标准理工男，脑子里只有自己的实验。没事没事，可以理解。面对着给自己送钱的大户，唐婉婉说什么也不可能生气，我可以写一份保证书。突然的声音让好不容易缓解了尴尬气氛的陈副主任再次僵硬了起来。小江，这件事回去再说。江池看着陈副主任说不通，扭头看向了唐婉婉，唐小姐，请你帮帮我，这次的实验很重要。看着江池眼神中的渴求，唐婉婉犹豫了片刻，我能看看你的实验吗？当然可以。江池飞快地将笔记本打开，这是我实验的总纲和目的，目前最缺少的就是生产结束后的母体和幼崽观察情况。人工饲养的动物大多都失去了繁衍的可求性，只有野生动物被人类饲养第1天开始观察，才能得到最精准的数据。看着侃侃而谈的江池，唐婉婉沉默了片刻，最终还是点了点头。我可以让你在领养中心观察记录数据，不过嘛，有什么要求尽管提。听到唐婉婉松口，江池没有犹豫，直接开口。领养中心每天的工作都很繁忙，如果你想留在这，必须要分担一部分工作。没问题，这是我应该做的。另外这个伙食费嘛，我每天都交，只要能让我记录数据就行。简单和江池聊了聊，唐婉婉发现这货除了实验，压根就没有其他任何的想法。既然这样，我答应了，谢谢唐小姐。
看着江池认真道谢的模样，一旁2个民警和陈副主任都沉默了下来。他们也算是亲眼见证唐婉婉是怎么忽悠傻子的。每天要来领养中心打工不算，每个月还要格外交2000块钱作为伙食费。付费上班算是让唐婉婉研究的那叫一个透彻。送走了这群人之后，唐婉婉掰着手指头算了起来。东北虎一天吃的其实不算多，如果早起去菜市场买肉的话，一天的伙食费差不多在500，2只小老虎的消耗品一天还不到20块钱，10万块最终会有差不多8万能落在自己手中。再度给2只小老虎喂了奶后，唐婉婉从笼子里拉出来了一只白猫。你能听懂我说话不？喵呜！看着这货痴呆的眼神，唐婉婉默默将它塞回了笼子，目光搜寻了一圈之后，很快定格在前几天救助回来的一只狸花猫身上。这只猫是在一个小区的通风井中救回来的，平日里有些懒洋洋的，只有干饭的时候最活跃。唐婉婉觉着这货应该会更加聪明一些，这一次手刚摸到它的头顶，顿时一阵碎碎念传来：可恶的人类，我可怜的蛋蛋呢？坏人类，呜，我该怎么面对以后的小母猫啊？可恶的人类还要摸我，装一装应该就能有好吃的吧？喵呜！带着些许甜美的嗓音，让唐婉婉再次沉默了许久，随手给她塞了一块煮过的鸡胸肉后，就继续找起下一个实验对象。经过1个多小时的测试，唐婉婉对这突如其来的能力有了了解。相对比较聪明的动物可以做到有效沟通，但大多数动物只能很粗略地表达自己意思，甚至还有一些智障连说话都不会。其中以奶牛猫的数量最多。了解完自己的能力，唐婉婉打着哈欠钻进了被窝。这个夜晚对于她而言完全是种折磨，每3个小时就要起来给2个小崽崽喂奶，想要睡上一个踏实的觉根本不可能。随着清晨的闹钟和10几只猫咪的叫声，唐婉婉打着哈欠来到1楼，将2小只从恒温箱里抱了出来。看着他俩身上已经长出来的小绒毛，实在没忍住上手搓了搓，感受着掌心传来的柔软。唐婉婉重新冲泡了2瓶羊奶，塞进了2个小家伙的嘴里。还没等想好今天早上要吃什么，大门外就传来了江池的呼喊声：唐小姐在不在？听到声音，唐婉婉眼睛亮了起来。按照常理来说的话，江池这么早过来应该会给自己带一份早餐的吧。飞快打开大门，入眼就是抱着笔记本电脑和一摞资料的江池。唐婉婉叹了口气，果然他就不能对这个木头脑袋抱有什么期待。早餐吃了吗？没吃。对了，这是我的伙食费。看着江池递上来的信封，唐婉婉心里刚升腾起来的一点怨念瞬间消散。进来吧，你先将猫砂清理了，然后给每个笼子都换上干净水，我去买菜。没问题。唐婉婉开车来到菜市场，站在市场的入口处点开了直播间。大家早上好。没一会弹幕热闹了起来。东北虎呢？这么早起床应该奖励一下我们看看东北虎吧。2只幼崽怎么样了？是不是好看了不少？看着弹幕，唐婉婉解释了起来。2小只状态还不错，我现在在菜市场买肉，等回去后给大家看一家3口。脚步踏入了市场，唐婉婉挑了5只10斤的大公鸡，借助老板处理鸡的时间，唐婉婉给直播间的观众们科普，家里那只母虎身体太虚弱了，鸡肉相对而言会比较好消化一些，我们再搭配上一些牛羊肉，可以最快的帮助东北虎进行恢复。和观众聊了一会有关东北虎的知识，老板也将1只活鸡都处理完了。唐婉婉又去买了一些其他的蔬菜和牛羊肉。回到领养中心，唐婉婉发现江池的脑子虽然木了一些，但工作能力是真的没得说。离开不到1个小时，他不但给每个猫笼子换好了猫砂和食物，还给1楼的大厅做了个清洁，干得不错。我现在要去给母虎喂食，你要来吗？听到要投喂母老虎，江池的眼睛顿时就亮了起来。2人走进母老虎休息的房间，看着他眼神中的疲惫，唐婉婉将2只鸡和1块羊肉放在了他面前。身体有没有不舒服的地方？没有。一晚上的休息也让母虎恢复了一些体力，用头蹭了蹭唐婉婉后给出了回应，这是给你带的食物，尽量都要吃完，好多肉。看着唐婉婉掀开的袋子，母虎的眼睛瞬间瞪得滚圆，你们人类捕猎的技巧真的很厉害。听着母虎的夸赞，唐婉婉笑着摸了摸它略显坚硬的脑袋，快吃吧，吃饱了带你去外面晒晒太阳，也和自己的孩子亲近亲近。呜，谢谢你人类。看着母虎眼角划过的泪水，一旁的江池记录的钢笔也不禁停了下来。他能听得懂？疑问的声音让唐婉婉扭过了头。肯定能啊，很多动物都能理解人类说话的意思，不过人类很难理解他们的就是行为语言不一样。动物的交流主要依靠着气味，而且行为语言也是人类观察后得到的一个结论，不一定准确。唐婉婉的话给江池打开了一扇新世界的大门，目光在母老虎和唐婉婉的身上不断游走。那我可以摸一摸它的肚子吗？如果能亲手感受，数据记录的应该更准确。听到这话，唐婉婉看向了母老虎，你同意吗？母虎用警惕的目光打量了一下江池，踌躇片刻还是应了下来，可以。他答应了，不过只能摸一小会哦。闻言，江池先是深吸了一口气，接着小心翼翼地朝母虎的肚子上摸去。唐婉婉看着彼此都很警惕的一人一虎，不禁带着笑意地看向了直播间。我感觉母虎好紧张啊，这回他都不吃了，时时刻刻盯着伸过来的手，哈哈哈。正常来说，紧张的不应该是这个小伙子吗？怎么看着像网恋奔现现场啊？短暂触摸后，江池整个人飞快退后了2步，这才擦了擦自己头上冒出来的冷汗。戏完了没？好了，行，那我去做饭了。一会吃完饭，你可以在后院和他们一家3口待着。听到这话，江池的眼睛又亮了起来。唐婉婉带着观众走向了厨房，她将30斤鸡胸肉都塞进了锅里，进行简单的处理。早餐磨蹭到了8点多才吃上。江池看着眼前一桌子的美食，有点沉默。那个，早上吃的这么油腻，真的好吗？唐婉婉吐槽。你就吃吧，人类进化这么多年是让你吃素的，真要是为了吃素，那老祖宗干脆就从树上别下来。似乎是很有道理的话，让江池愣住了。不是这红烧肉、辣炒羊肉，还有一份烤榴莲，怎么想都不应该是早上该吃的吧？小哥你真信了呀？搞研究的都这么好忽悠吗？在直播间一群人的吐槽中，江池将信将疑地接受了唐婉婉的说法。等到吃完了这一顿早餐，唐婉婉看了一眼直播间，顿时发现了让人惊喜的弹幕。婉婉，我还有10分钟就到领养中心了，我还有15分钟，今天我要带走2只猫猫。看到这消息，唐婉婉飞快地跑到猫笼前，开始对小猫咪们训话。都听好了，马上就要来2个领养人，谁能被选上谁就要享受荣华富贵，表现好点，到时候不愁吃不愁喝，还有人天天陪你们玩。
啊哈哈哈！我什么时候看到驯化能不笑出声了？不行了，快看，有2只猫已经堵上耳朵了，笑死我了！也不知道今天哪个幸运儿能被带回家。10分钟后，一个穿着运动装的男人走了进来。婉婉你好，我姓苏，苏先生你好，请问打算领养一只什么样的猫呀？我可以给你介绍一下，我想要一只比较聪明一些的，可以吗？唐婉婉回想了一下昨晚的实验，很快就指向了几个笼子。这只狸花猫，这只银渐层，还有这只虎斑都算是比较聪明的，一些不算很长的句子都能明白是什么意思。说话间，唐婉婉将笼子打开，让这3个小家伙跳到了地上。作为流浪过一次的猫咪，它们都很清楚有人类饲养和野外求生的差别，尤其是唐婉婉不止一次的给它们洗脑，被领养人带回家是多么幸福的事情。3只猫全都凑在苏先生的身边，不断用身子蹭着他的小腿。苏先生仔细看了一会3只小家伙，随后将体型最大的银渐层抱了起来，然后笑着对唐婉婉点了点头。就它了。听到这话，原本还在撒娇卖萌的梨花和虎斑扭头就走。隐隐中，唐婉婉还听到了2个家伙的吐槽声：那个死胖子能有我好看？不行不行，审美不行，这家不能去。就是，那胖子等去了就把他们家吃垮，眼光不好还来选什么主子？唐婉婉深吸了一口气，强行不去看这2个小家伙。苏先生，这里是一份领养协议，需要签字，我们还会有不定期的回访。看到苏先生签完了字，唐婉婉从柜子拿出航空箱和一袋新猫粮给了对方。他的领养中心主要责任就是将流浪猫找到好人家，只要愿意领养，这些航空箱和猫粮都算是赠送，完全不需要花钱。刚送走苏先生，第2位领养人也从门外走了进来。哇，我终于见到活着的主播了！一句话让脑子不太正常的僵持都从一旁投过来了目光。你还见过死的？唐婉婉没好气的翻了个白眼。那肯定见过呀，我就是干这行的，死人比活人见得要多得多啊！闻言，唐婉婉愣住，直播间弹幕瞬间涌动，笑死！主播玩梗玩到真大佬面前了，惹不起，这要是惹急了，给你送炉子里炼了！哈哈哈！你们快看，旁边的苏大哥明显退了好几步。嗨，想要一只什么样的猫？我帮你挑一挑。听到正事，男人沉思了片刻才开口，最好是能粘人一些的，我那地方晚上毕竟是有些阴森的。听到这话，唐婉婉看向笼子里的一群猫咪，之前还活跃的梨花和虎斑都缩在了角落，全是死人的地方，千万别选我，不去，说什么都不去。听着他俩身上传来的声音，唐婉婉移开目光，视线最终定格在2只被救助回来的加菲猫身上。这2只猫是曾经一个猫舍弃养的，性格粘人，而且还不会乱跑，就是脑子不太聪明，连一些简短的词语都发不出来。这2只加菲怎么样？完美符合你的要求。看着唐婉婉抱出来的2只加菲猫，男人的眼睛一瞬间亮了起来。我能抱一抱吗？可以，他俩的性格比较粘人，怎么玩都可以的。感受到自己身上不断磨蹭的2小只，男人内心的喜悦几乎要溢出来了。签协议、装箱、带猫粮一套流程结束后，唐婉婉松了一口气。等送走人后，他带着母虎和2个幼崽来到了后院。领养中心的后院占地面积不小，四周是用竹子做成的围墙，好大的院子啊！在这摆个椅子，我能抱着猫躺上一整天。主播为什么不把猫咪们放出来晒太阳呢？唐婉婉看了一眼弹幕，解释道：原本我的想法是要打造一个猫咪乐园，给他们晒太阳和玩耍，但由于很多猫是流浪过的，这些家伙聚集在一起很容易打起来，几次之后就不得不放弃了。随后唐婉婉就靠着母虎坐了下来，感觉怎么样？很舒服。如果我以后想要住在这里，我要付出什么代价？听到母虎带着期盼的询问，唐婉婉沉默了片刻，把直播设备放一旁。怎么了？不想回到森林了吗？母虎调整了一下姿势，让唐婉婉可以靠得更加舒服。森林的食物越来越少，我和孩子回去也活不了多久。大兴安岭山脉资源恶化众所周知，但唐婉婉也没想到竟然东北虎都吃不饱。我想一想办法，应该有机会留下这一大两小的东北虎，对于他的确有难度，毕竟领养中心不是保护中心，他没有独立管理野生动物的资质。唐婉婉目光看向远处在本子上记录的僵持，摸着下巴思索计划。现场安静了下来，直播间更热闹了。不是，他就这么水灵灵的靠上去了？东北虎脾气都这么好的吗？为什么和我想的不太一样？唐婉婉正思索着，就听到了母虎的身上传来了声音：你可以给那群小家伙放出来晒太阳，会打架的，我应该能管得住。听到这话，唐婉婉犹豫了片刻，点了点头。不到10分钟就把所有猫咪带到了后院，看着一只只四处乱窜的小家伙，唐婉婉随手抱起来一只白猫给直播间展示。这只白猫是我在学校附近的小区找到的，性格虽然不粘人，但绝对是十分听话的。来，给大家凶一个。闻言，小家伙立刻露出了自己的牙，冲着镜头哈了一口气，随后一股浓郁的吐槽从他身上传了出来。这个傻女人哟，总让本少爷干这种没脑子的事情。空气安静了片刻，唐婉婉默默将它放在了地上。好的，我们继续看下一只。小白猫好乖哦，好想养。主播别急啊，再看看小白猫。唐婉婉又挑了一只圆滚滚的蓝猫抱了起来。这只蓝猫是3个月前那场大雨中被救回来的，当时这家伙都瘦成了皮包骨，要不是运气好，估计就被淹死在管道里了。它的性格还是比较稳定的，一般除了干饭，大多时间都在睡觉。如果你没有太多的时间，这只蓝胖子就十分适合你。在直播间大片的弹幕中，唐婉婉揉搓了一下它圆滚滚的肚子，听到没什么吐槽声传过来之后，这才带着满意点了点头。唐婉婉的领养中心有着70多只猫咪，她的直播间是没有礼物通道的，只有一个捐款按钮，平日里播上一整天也就30-40，但有了东北虎后，单单一上午她就看到后台多出100块的捐款。虽然对于一些主播而言这个金额少得可怜，但对于领养中心的毛孩子来说，这已经足够他们好好的改善一顿伙食了。给直播间的观众推销着一只小猫咪时，突然间一道尖锐的猫叫声在角落响了起来，入眼的是2只奶牛猫正带着一大群猫和另一方梨花猫群体对峙，旁边的母虎目光也朝着猫群看去。随后一道响彻山林的怒吼声传了出来，独属于东北虎的咆哮，一瞬间让还在骂骂咧咧的几只猫安静了下来，一个个惊恐的朝母虎的位置看去。好凶，来了个大的，兄弟们撤，打不过，溜了。听着远处传来的声音和彻底安静下来的一群小猫咪们，唐婉婉欣喜地揉了一下东北虎的头，真棒，能帮到你就好。母虎用爪子将小老虎塞到了怀里，用舌头帮着2只小家伙清理毛发。唐婉婉笑了笑，果然来自于血脉的压制永远是最有效的办法。
热闹的弹幕还没等唐婉婉观看，一则急促的电话铃声响起，一个带着些许焦急的声音从手机传出：“你好，请问是领养中心吗？”“是的，请问什么事？”“我是大学城旁边公寓的房东，我这有2个学生退租后将猫留下来，你看你们能给带走吗？”“可以，一共有几只？”“2只都是布偶猫。”“好，您加一下我这个手机号，给我发个定位，我现在就出发。”救助这种事大多数时候都是突如其来的，直播间的老观众对此也算是无比的熟悉了。又是大学生弃养，每次看都感觉好心疼，不能养就不要养啊，为什么养了还要丢掉？我想要养猫咪已经1年多了，都因为工作不稳定没舍得让毛孩子跟我受苦，结果还有人弃猫。看着直播间的愤怒，唐婉婉也叹了口气，然后看向母狐嘱咐道：“帮我照看一下小猫咪们，一会孩子要喝奶，记着找那边的木头人。”听着唐婉婉的嘱咐，母狐也用头蹭了蹭他。随后唐婉婉也对着僵持安排起了任务：“我现在要出发救助小老虎，喝的羊奶都放在保温箱里，3小时记着喂一遍。”随后又指了指1楼房间里的柜子，如果有领养人，记着让他们签协议。嘱咐了一遍之后，唐婉婉飞快开车朝着对方发来的定位赶去。半个小时后，车子停在一处小区的门口，唐婉婉拨通了房东的电话，简单的沟通后，一个站在路边的女人拎着一个航空箱从远处走了过来，伴随而来的是女人的吐槽声：“真不知道现在的小年轻都怎么想的，这好歹也是2条生命，就这么丢在屋子里，要不是我今天路过，估计都饿死了。”这种事唐婉婉早就习以为常了，她将目光看向航空箱里面的2只猫身上，它们饿了多久？应该有1周了，我刚刚给喂了点水。好，那猫我就带走了，感谢您拯救了2条生命。没事没事，有地方给他们去就行。看得出来房东很是心善，唐婉婉开车朝着领养中心赶回去，趁着路上等红绿灯的时间，也给直播间的观众介绍了一下具体的情况。一般而言，领养中心有2个时间段最为忙碌，一个就是最近各个大学生毕业的时间，这个时间段弃猫是最多的。直播间的老粉应该知道，去年这时候领养中心一天最高接收了17只。另一个时间段就是春天猫咪开始繁育的时候，这个时间是流浪猫的高发期，大多数都带着各种各样的病。随着唐婉婉的话音落下，直播间的老粉也发出了大量的弹幕：“是啊，去年大学城几乎到处都是被弃养的猫，甚至我还看到了好几只饿死的。只希望领养代替购买能逐渐宣传起来吧，不然这种事永远没办法杜绝的。”车子在直播间的弹幕中一路回到了领养中心，唐婉婉带着2只猫走进了监察室，小心翼翼地将箱子里的猫咪倒在了观察台上。2只猫都是布偶，毛发很是旺盛，只是长时间没有进食让它们饿得有些站不稳了。唐婉婉戴上手套给自己消了个毒，随后用手摸了摸2只小家伙，好饿，这2脚兽的味道和妈妈好像啊，我也好饿，我好想妈妈。从小家伙身上传出的声音让唐婉婉愣住，随后叹了口气，开始做起了详细的检查。比较幸运的是，全套的检查下来，除了饿得有些虚弱外，并没有发现什么问题。唐婉婉松了口气，看着直播间说道：“好消息，他俩的身上都没什么疾病，除了肠胃饿出了点问题之外，可以说很健康。”直播间弹幕：“好消息，但同样也是最坏的消息，他俩的主人无缘无故的抛弃了他们。什么时候大家才能意识到，养的毛孩子其实也有情绪的呀？哎，年龄大了看不得这些。”唐婉婉将鸡胸肉塞进绞肉机打碎，随后将肉糜装在碗里送到2小只的面前：“先吃点东西，一会给你俩收拾一个窝出来。”闻到了肉香味，2小只飞快的吃了起来。坐在2小只面前的唐婉婉和直播间的观众能清晰的看到他俩眼角划过的泪水。唐婉婉将身体靠在了椅子上，随后和观众聊了起来：“其实很多时候我都会劝大家，养宠物的话最好别养很聪明的，动物越聪明，其实懂得也就越多。他俩挨饿的这段时间其实很清楚究竟发生了什么，只是长时间的陪伴让他们难以相信这个事实。”直播间弹幕：“好难受啊，明明他们什么都没做错，心疼，多可爱的小猫咪不吵也不闹，究竟是为什么？婉婉能不能多给他们喂一点吃的，看着好可怜。”唐婉婉看着2小只吃完后就躺在观察台上，伸手摸了摸他们的头，听着啊，以后呢这里有你们吃，有你们喝，但以后来人了就要卖力一点，撒撒娇，运气好的话就有心地善良的主人将你们带走，去了新家就有新妈妈或者是新爸爸愿意照顾你们。这2小只显然是十分聪明的那一种，哪怕唐婉婉说的句子很长也能理解其中的意思。新家吗？应该不会像妈妈一样丢掉我们吧？看着明显是哥哥的小家伙身上传来的声音，唐婉婉也揉了揉他的头，放心吧，新主人要是给你们带走了，是绝对不会抛弃你们的。愿意来领养中心带走猫咪的，大多心里都带着一股温柔。至今为止，唐婉婉回访多次都没有出现过弃养的情况，抱着2小只来到了后院，将它们放在了草地上，让它们晒晒太阳，也熟悉其他伙伴的味道。随后唐婉婉看向努力给小老虎喂奶的僵持：“怎么样，没出什么问题吧？一切安好，就是围墙外面一直有声音，我有些不敢确定是什么。”听到这话，唐婉婉愣了一下，顺着僵持手指的方向走了过去。竹墙的另一边确实有一种细微的声音，像是啃噬墙壁，也像是什么动物带着痛苦的呻吟。唐婉婉从后门来到墙的另一边，墙外的情况也出现在了眼前。只见一只受伤的傻狍子正侧躺在地上，努力想要咬碎竹子尝尝是什么味道。唐婉婉冲着墙内大喊：“僵持，去推个小车来我这！”听到唐婉婉的呼喊声，僵持不舍得将怀里的2只小老虎还给了母虎，随后推着小车飞快地从后门跑来。看着他还在不断流血的后腿和明显怀着孕的大肚子，唐婉婉皱着眉，伸手摸了摸他的头，带着试探的语气询问了一句：“我现在要带着你回去治疗，不要反抗行不行？咬不动，好阴，我再试试。”听着这只傻狍子身上传来的声音，唐婉婉悠悠叹了口气：“得上手吧，估计是不会反抗了。”2个人飞快将这只傻狍子抬到了板车上，拉回了领养中心，然后费力将这家伙给抬到了观察台上。随后唐婉婉也接通了 B 超的电源：“会用吧？”“会。”确定了僵持没有问题，唐婉婉扭头就开始针对傻狍子的伤势做起了检查。
左边后腿上有着明显的撕裂伤，从痕迹上看大概率是被什么动物撕咬的。唐婉婉用止血钳确定了一下没伤到什么血管，随后用碘伏消了毒，这才开始给她上药。江池那边的结果也没用多久就出来了，怀孕了，一共2只幼崽，看 B 超应该还有10几天就能到生产期。听到这话，唐婉婉缠纱布的手都停顿了片刻，又是2只，能清楚的看到胎心，从跳动表现看十分健康。看着唐婉婉努力给傻狍子缠纱布，江池犹豫了片刻，还是小声的询问了起来，那个能不能把他们也留下来？为什么？唐婉婉将纱布打了个结，然后疑惑的看向江池，哺乳动物的数据，野生的傻狍子其实也可以的，声音不大，但足以被唐婉婉听清。凝视了一会之后，这才开口询问了起来，保护中心对于傻狍子的伙食费是多少？1个月差不多在2000左右，因为保护等级只在3级，目前的资金分配不是很充裕，2000也不少。这养伤再加上生产，怎么也要住2个月吧。听到这话，江池的榆木脑子这才后知后觉的反应了过来。这么说你是同意了？不过下午你要在后院给他收拾笼子，然后保护中心的资金什么的都要你去申请。好，没问题。听到唐婉婉答应下来，江池有些开心。别看他在唐婉婉这里付费上班，实际上他的研究其实是一个重点项目，资金权限几乎都已经拉满了。保护中心虽然名义上是他的直属领导，实际上不管做什么都要给他3份薄面。处理完了伤口，2个人合力将傻狍子抬到了板车上。唐婉婉推着这货在后院的一个角落停了下来，浓郁的食物香气，是给我吃的吗？母虎看着唐婉婉推过来的傻狍子，整只老虎都充满了兴奋，哪怕是现在身体还有些虚弱，还是扑了上来。不行，这不是食物。危机时刻，唐婉婉迅速挡在了傻狍子面前。原来不是食物啊！东北虎语气可惜，失去兴致的重新趴在了草地上。看到这家伙没有了进攻想法，唐婉婉也是松了口气，但身后传来的声音让唐婉婉瞬间扭过了头。这味道好奇怪，不确定，我再尝尝。你给我住嘴！看到少了一块的草坪，唐婉婉只觉心脏一疼，恶狠狠地瞪了发生了什么我是谁我在哪的傻狍子一眼。唐婉婉飞快给这货塞进了大笼子里，待着，等会给你拿水果吃。什么东西好硬？不确定，我再尝尝。看着傻狍子那清澈中透着愚蠢的眼神，以及还咬着笼子的嘴，唐婉婉再次叹了口气。随后她向直播间解释了起来，傻狍子这种动物又称矮鹿、野羊、草食反刍动物，熊狍有角，雌狍无角，之所以称之为傻狍子，实际上很大一部分原因在于它们的脑子极其不正常。正常猎物面对着捕猎者，大多都是疯狂的逃窜或是将自己藏起来，但傻狍子不是，它们就算是逃脱了追捕，也会因为好奇回来再看看为什么不追了。甚至以前有猎人上山打猎，一枪没打中它还要凑上来看看是什么发出的声音。它变成保护动物很大一部分原因都是自己做出来的。伴随着唐婉婉的讲解，直播间哈哈哈的弹幕刷满了屏幕，和直播间的观众聊了一会天。江池走了过来，保护中心那边已经答应了，按照2个月的时间发补助，一共5000块。好，给这货笼子收拾一下。看着关在笼子里的傻狍子，唐婉婉现在颇有一种吃肉的冲动。10分钟后，他就找来了一个烤炉以及一大堆的牛羊肉，再将猫咪们和母虎吃的东西一起拿了出来。来，大家一起吃午饭。为了给刚生完孩子的母虎补身体，唐婉婉专门给他选了一块羊腿肉，让他趴在那慢慢啃。猫咪们吃的就比较简单了，几大盆的猫粮再撒点鸡胸肉，足够他们享受了。就算是今天来的傻狍子，都被分到了2斤苹果，让他慢慢去啃。而直播间观众的视线中，就是唐婉婉和江池吃着烤肉，旁边是几十只猫咪和1大2小的东北虎围绕，远处还有一只傻狍子当作神兽，咔嚓咔嚓的啃着苹果，画面简直不要太美好。真该死啊！这么糟的吗？生活好起来了是吧？哼哼，婉婉显然是忘了自己和猫咪抢鸡胸肉吃的日子。对，我记着当时婉婉最后1碗米吃完，第2天饿的抢了猫咪2块鸡胸肉是吧？唐婉婉的领养中心每个月拨款只有那些，其余的大多都是给他们使用的安乐死药剂。唐婉婉不舍得这些小猫咪们，还没好好享受过就要被安乐死。有一段时间接收的猫咪远远超过了标准数量，领养中心的财政不堪重负，哪怕是他尽量的节省成本，最终还是在补助下来的前1天彻底没了钱吃饭。当时若不是一些老粉帮忙，这么多猫咪都不知道该吃什么。伴随着烤肉的香气在院子里四散，一旁的江池显得却格外的沉默。我还是觉着早晨吃的太荤有些不对，蔬菜是人体必须的营养物质。听到这话，不单单是唐婉婉，就连直播间都飘起了一大片的问号。这大哥早上的话题到现在还没想明白呢，那明显就是忽悠人的呀。看着江池认真思考的模样，唐婉婉思索了片刻，继续忽悠了起来。正所谓早餐吃得好，午餐吃得饱，晚餐吃得少，你看我这2餐都没问题吧？江池仔细想了想，随后肯定点了点头。那晚餐我们少吃一点，用蔬菜补充营养不就好了？唐婉婉的话让江池又陷入了沉思，最终一脸的幸福点了点头。只是看着他被忽悠的模样，直播间的观众们已经忍不住开始吐槽了。小哥你不能信啊，他上次说吃蔬菜，结果抱着1盆的青菜涮火锅，千万别信他忽悠你。他上次这么说，吃的却是生菜包烤肉。直播间声泪俱下的控诉自然没有被江池接收到。吃完烤肉后，唐婉婉将今天新来的2只小家伙抱到了身边，拿着小梳子帮他们清理着毛发，也顺便指挥起了江池，吃饱了不要躺着对消化不好，去把猫砂清理一下，然后刷一刷比较脏的笼子。下午的时间不管是对于唐婉婉还是直播间的观众都算得上比较安宁的。大咪咪和小猫咪汇聚在后院的草坪上，享受着阳光的照射，一大群猫咪脱离了笼子的束缚，尽情的在后院玩耍奔跑，随便抱起哪一只全身都是又软又热。当然了，在这种温馨的环境中，也总有2个不合群的，一个是无时无刻不想着骚扰东北虎的江池，一个是时不时就想尝尝笼子是什么味道的傻狍子。等到太阳落山，天微微泛黑，唐婉婉对直播间说道：“看来今天不会有领养人来了。”直播差不多也到这里了，
记住我们的口号，领养代替购买，大家明天见。唐婉婉关掉了直播间，看向僵持，一会你给傻狍子换个药，然后今天工作就算是结束了。好，那明天早上我还是这个时间过来。来了之后还是和今天一样的工作。唐婉婉的身影钻进了厨房，没过多久就端出来了2个满配的东北大饭包，里边包着肉。坐在餐桌前的僵持看着和脸差不多大小的饭包，脸上充满了疑问，不是说晚上吃点蔬菜吗？对啊，你看这个大饭包外面包着的是不是蔬菜？晚饭结束，唐婉婉定好了闹钟，也带着恒温箱2只的小老虎走进了房间，入眼的却是母虎慵懒的趴在地板上，不断用爪子扒拉着皮球。唐婉婉疑惑，你今晚要在这睡？我想多看看孩子。好，孩子我就放在你旁边，晚上我起来给他们喂奶。摸了摸东北虎的大脑袋，唐婉婉也将身体倒在了床上。第二天早上，唐婉婉伸了个懒腰，看着身旁抱着小家伙的母虎，唐婉婉也抱了一下这家伙的大脑袋。你再睡会吧，一会吃饭我给你带过来。猫科动物身体虚弱的时候，睡眠是最有效恢复的办法，尤其是母虎这种因为生产虚弱的。谢谢。母虎用头蹭了蹭唐婉婉，看着大猫咪懒散的样子，唐婉婉的脸上也充斥了不少的笑容，只不过这份笑容在看到后院的一瞬间就随之破灭了。放眼望去，傻狍子笼子旁边用竹子做的围墙，硬生生被啃出来了一个大洞。你给老娘住嘴！爆炸般的怒吼声让1楼的猫咪们发出了喵喵喵的叫声，几只聪明的被从梦中吵醒，瞬间吐槽了起来。完了，两脚兽又开始发疯了。哎，我的小母猫啊，就这么被吵醒了。希望两脚兽这次发疯不要牵扯到我们。唐婉婉恶狠狠地瞪了一眼吐槽的猫咪，随后飞快跑到傻狍子的笼子边。哎，人类你怎么看起来好生气的样子？傻狍子嚼着干巴巴的竹子，瞪着一双好奇的目光看着唐婉婉，那一副无辜的表情让唐婉婉有种今天烤了他的冲动。这个不能吃，你懂，我能咬得动。傻狍子身上传来的声音让唐婉婉彻底压不住了火气，一巴掌直接呼在了他的头上。我说不能吃就是不能吃，以后不是放在笼子里给你吃的都不能吃。长长的句子让这只傻狍子理解起来颇有难度，仔细思索了一会后，语气顿时充满委屈。不让吃就不吃吗？人类你好凶哦。唐婉婉牙齿咬得咯吱响，接连做了2次深呼吸才平复了一些心情。哎呀，我的头怎么动不了了？傻狍子的声音让唐婉婉愣了一下，目光也放在了他伸出笼子的头上。虽然不知道这傻货是怎么挤出来的，但现在来看想要缩回来已经是不可能了。唐婉婉悠悠的再次叹了口气，你先卡着玩一会吧，等僵持来了让他锯笼子救你，反正左右已经卡了1个晚上了，也不差这一会了。等僵持赶到，2个人简单吃了早餐，随后唐婉婉就带着母虎和他的2只幼崽来到了后院，在傻狍子不远的位置上开启了直播。大家早上好，今天早上发生了2件事，第一是2只小老虎已经适应了现在的生活，第二件就是如大家看到的一样，这只傻狍子将自己卡在了笼子里，哈哈哈，那个睿智的眼神笑死我了，不行了，看着好傻呀。婉婉这怎么办？需要求助消防员吗？唐婉婉解释道，也不用麻烦消防员了，这种笼子的焊接材料都是铁，僵持已经在组装铁具了，用不了多久就能将它解救出来。说这话的时候，唐婉婉忍不住带着笑容，毕竟一双眼睛里透露着我不聪明的傻狍子，卡着脑袋歪着头看你，这种场景少有人能忍住不笑出来。僵持没用多久就将铁具组装完，对着笼子开始施工，而唐婉婉随手将路过的一只布偶猫抱在了怀里。今天有想要来领养的没？没等唐婉婉看弹幕，怀里的小布偶就发出了不满，两脚兽大坏蛋，不要这样抱着本大爷，很不舒服的，要不是看在你伺候我好吃的份上，我这一口可就咬上去了。听着怀里的碎碎念，唐婉婉一个脑瓜蹦就弹了上去，老实点，一会奖励你1块肉吃。对于猫咪而言，脑瓜蹦配合着肉显然有着非同一般的效果。两脚兽早说嘛，有肉吃你随便抱。喵，你看本大爷好看不？实在不行我再给你搔一个。大部分猫咪都是属于不要脸的那种，唐婉婉对此也早就习惯了。她正打算给直播间介绍猫咪，大院门外突然来了一个人，请问唐婉婉是在这里吗？你好，有什么事吗？唐婉婉看向突然出现的男人，我是新之家动物园的饲养员，有件事想邀请您帮个忙。您说，我们动物园最近的北极狐都出现了营养不良的情况，我们找了好多人都没查出来结果，在直播上看到您和动物的沟通能力很强，能不能跟我过去看看？听到这话的唐婉婉也愣了一下，时间上我可能有些紧张，毕竟这个领养中心。唐婉婉的话没说完，饲养员就率先开口，我们给钱，园长说只要您能找到原因，我们愿意付1万块的车马费。话音刚落，唐婉婉已经拎着背包站到了门口，现在去吧，小狐狸营养不良看着多心疼啊。饲养员看着突然出现在旁边的人愣了愣，两人的交流让直播间弹幕如海啸般涌动，哈哈哈，看人真准，说实话这钱给多了，婉婉就算给2000他也干，笑死了。饲养员还没反应过来，婉婉就已经收拾好了。半小时后，唐婉婉和饲养员赶到了动物园。新之家动物园算是市内最好的动物园之一了，大部分动物都养得白白胖胖。唐婉婉没开领养中心前也来过几次，还特别喜欢这里养的2只孟加拉虎。不多久，一个穿着中山装、头发花白的老人出现。唐小姐你好，我是这里的园长宋子清。你好，现在可以去看看北极狐吗？1万块催动着唐婉婉尽快进入工作状态，不然这钱拿着不安心啊。几人很快来到玻璃房前，里边足足5、6只北极狐耷拉着尾巴，趴在地上有些萎靡不振。唐小姐，这些北极狐是今年刚引进的，前段时间适应完环境后就开始展览，但不到1周就有些营养不良了。唐婉婉隔着玻璃看了一会，随后扭头看向了宋园长，我能看看他们最近的进食量吗？可以，都在这里了。一旁的饲养员取出1摞 A4 纸递给了唐婉婉，5只北极狐早上每只喂了不少的血，上午空闲时又给了一大堆的水果，下午每只北极狐又吃了2只兔子，等晚上闭园之后还给了不少的蔬菜用于补充。按
按照这个食量而言，别说营养不良了，不吃撑都算是他们消化系统好。唐婉婉皱着眉头思索了一会，开口：进食的表现如何？早餐和晚餐因为不需要展览，吃的时候我都在旁边看的，可以说是狼吞虎咽。听着饲养员的叙述，唐婉婉也清楚，从兽医的角度，确实找不到什么原因。我进去看看，能给我准备2只兔子吗？宋园长没有丝毫犹豫答应了下来，从一旁的冷藏柜子拿出了2个今天现杀的兔子，饲养员帮着切成了小块，带着唐婉婉朝北极湖走去。5只雪白色的狐狸看到饲养员走来，一个个都兴奋地凑了过来。好饿，是不是可以吃东西了？好饿呀，我好像闻到了肉味。听着耳边传来的声音，唐婉婉微微皱眉，她将兔子肉放在了几只北极狐面前。动物园的动物不同于野生动物，它们经过了社会化训练，哪怕此时很饿也没有扑上来抢夺，而是都带着祈求的眼神看向了饲养员。可以吃。听到这话，5只白色大毛团飞快地吃了起来。直播间的观众看到这一幕，弹幕瞬间涌动。不是，刚刚那进食单上，每只北极狐最少也能分到2只兔子吧？怎么会饿成这个样子？不应该呀，北极狐的食量一天有1只兔子差不多就够吃了，更何况早餐和晚餐也都有其他食物，饿成这个样子难怪营养不良。趁着几个小家伙干饭的时间，唐婉婉摸了摸一只话多的北极狐，你昨天吃了几只兔子？怎么会这么饿？就3口，一共只有3只兔子，根本不够吃，只有3只。听到北极狐的话，唐婉婉愣了一下，每只北极狐2只兔子是最佳的食量，若是5只北极狐才能分到3只兔子，别说营养搭配了，那吃都吃不饱，难怪饿成这个样子。听到唐婉婉的低语声，一旁的饲养员眼睛顿时亮了起来。唐小姐，你找到原因了？唐婉婉摇了摇头，皱着眉头思索着可能性。饲养员这边的单据肯定是没问题的，毕竟10只兔子是真实从仓库中出去的，难道饲养员克扣了？仔细想想，估计也不太可能。若是克扣的话，今天也不会把他找来了。目光不经意间瞥到了玻璃房旁边的小池子，那是做什么的？饲养员解释，那是游客投喂用的，食物顺着管道就会滑入到那个小池子，你们还允许游客投喂？听到饲养员的话，唐婉婉整个人差点没跳起来。动物的食谱和人类有着很大的不同，很多人类可以吃的东西对于动物而言就是毒药。放心，我们这的投喂只允许从园区购买食物才行，而且买来的很多都是动物们当天的伙食，也算是一项格外收入。饲养员的一句话打开了唐婉婉的思路，目光掠过了玻璃房外面的监控上，去监控室吧，我好像找到原因了。听到这话，饲养员充满了惊喜，好，我这就带您去。和宋院长、饲养员来到监控室内，唐婉婉嘱咐工作人员，让他调出昨天买北极狐兔子的客人，看看他们到底有没有将兔子投喂。听到唐婉婉的话，在场的一群人都愣住。你是说有人买了喂北极狐的兔子，但是没喂，自己还拿回家了？唐婉婉点了点头，如果没猜错的话，大概是这样。虽然他也有些不敢相信，但排除了一切的不可能后，这就是唯一的答案。随着技术人员的操作，很快就找到了购买兔子的几个游客，一共4个人，其中3个人买了兔子后没多久就投喂了，只有一个40多岁的大妈，一次买了7只装进了自己的背包后，大摇大摆地走出了动物园。看到监控显示出来的画面，饲养员实在没忍住吐槽了起来，不是跟狐狸抢吃的，他有病吧？监控画面锁定在这个大妈身上，可以看到连续好几天，她都是这么拿走了北极狐的主食，有时候7只，有时候8只，也难怪让这几个小家伙饿成这个样子。园长大惊失色，小胡快报警啊！园长，这个价格应该不够立案吧？他们动物园的兔子是10元1只，而且购买的时候也会明确说明，买的是投喂的权利，而不是兔子本身。哪怕大妈这么干了好几天，但作案的金额也远远没能达到立案的标准。你想什么呢？是不是忘了咱们给兔子上母的东西？快让警察联系他去医院了。园长的话让饲养员愣了一下，随后脸色立刻大变，飞快拿起手机拨通了报警电话。唐婉婉疑惑地看向园长，园长犹豫了片刻说道，这几只北极狐是动物园引进用于繁育的，在兔子肉上我们涂抹了一层加速繁殖的药物，虽然都是一些草药，但受用的药效一般都比较大。闻言，唐婉婉眼角抽动了几下，本身动物园的兔子就是用于给游客投喂的，而且购买的时候也明确的说明了，买的是投喂权而不是兔子。大妈将兔子拿走已经够得上盗窃的罪名了，若是这兔子自己吃了还好，最多也就是他家老头遭点罪，但若是送人售卖这种事，唐婉婉估计搞不好一个投毒的罪名都能安在他的头上。直播间内的弹幕彻底涌动了起来，如同海啸一样翻腾啊！不是受用，我已经不敢想象大妈家里是什么样了。不是，这大妈怎么想的呀？一只兔子也要不了多少钱吧？这便宜也能占。联系完警察的饲养员很久才回来，眼神中充满了复杂。园长，我们可能要到警局做个笔录。看着饲养员那一副欲言又止的模样，唐婉婉和直播间的观众八卦的心已达顶峰。园长叹了口气，对着饲养员点了点头，示意他继续说，反正这种事过错方也不在动物园，就算从唐婉婉直播间传出去，也不会有什么影响，说不定还能蹭一下热度，给游乐园带来点流量。闻言，饲养员继续说道，这个大妈是专门做兔子肉的，平日里一天差不多能卖10几只兔子，发现了咱们这进货比较便宜后，基本上每天一大半的原材料都来自于咱们家。现在已经有6个人报警了，这个大妈在1小时前已经被警方控制起来了。园长再次叹了口气，警局的笔录你去吧，毕竟你也了解情况。记者带着监控，宋园长有气无力的声音，险些没让唐婉婉憋笑憋出内伤。整个动物园上上下下什么都检查过了，唯独没想过会有人和北极狐抢吃的。那个今天的投喂我来吧，正好我也帮着做个检查。好不容易有近距离撸北极狐的快乐，唐婉婉是说什么都不愿意放弃的，那就麻烦唐小姐了。宋院长人老成精，怎么可能看不出来唐婉婉的意思？不过毕竟唐婉婉也是兽医，而且帮着动物园解决了一个大麻烦。唐婉婉带着食物刚钻进北极狐的园区，几个小家伙就晃动着尾巴朝她跑了过来。大姐姐身上有好吃的，我闻到味道了，好香，是鸡肉味。我闻到鱼肉的味道了，这次应该能吃饱了吧？一定要够吃啊！看着眼前一双双期待的目光，唐婉婉先将盒子里的鱼肉拿了出来，一共5条鱼，每个小家伙都能分到1条。哇，是鱼肉！可以吃了吗？唐婉婉笑了笑，吃吧。随着她命令的下达，几个小家伙立刻抱着鱼肉开始狼吞虎咽。唐婉婉则对直播间的观众解释了起来，
狐狸这种动物是犬科动物，而且智商很高，稍微养得久一些就能听懂很多指令，并且北极狐虽然目前是保护动物，很难作为人工饲养，但若是大家有想法的话，赤狐目前是可以开放个人饲养的一个品种啊。原来狐狸是可以个人饲养的吗？赤狐就是穿黑丝的那个吗？唐婉婉在5只白色的毛团子里挑选了一只抱在了怀里，小家伙毕竟是人类饲养长大的，对于怀抱没有丝毫的抗拒，继续抱着鱼啃。一条鱼在一群饿极的北极狐嘴里都没坚持到10分钟，唐婉婉又将盒子里鸡肉倒了出来，随手拎起一个大鸡腿塞进了怀里的小东西嘴里，呜呜，好香！大姐姐真是好人，好好吃，以后大姐姐一定要多来，我们就能吃饱了。那以前的小哥哥怎么办呢？我还很喜欢他笑起来的样子呢，是一个可爱的人类，吃饱最重要啊。明明大姐姐也很漂亮。听着这群北极狐叽叽喳喳的交谈声，唐婉婉挑了挑眉，一群小家伙颜色都看不全，还是个颜狗呢。我不会和你们小哥哥抢饭碗的，以后还是他们来喂你们。唐婉婉突然间的插话，让几只北极狐带着震惊的目光抬起了头，甚至怀里的北极狐嘴里面的鸡腿都掉了出来。妖怪呀，完了完了，人类能听懂我们说话了，快说，大姐姐你是不是传说中的妖怪？可可爱爱的小家伙让唐婉婉也有些哭笑不得，伸手将掉在一旁的鸡腿重新塞进了他嘴里。别这么看我，我可不是妖怪，只是恰好能理解你们的意思。几个小家伙虽然震惊，但终究还是因为饥饿放弃了继续探寻的想法。唐婉婉带着直播间的观众和这群北极狐玩了一会，随后就找到了宋园长。园长，你的这几只北极狐打算做繁育的对吧？是的，2公3母用来做繁育的话，明年差不多会让动物园增添10几只。闻言，唐婉婉搓了搓手，带着期待的表情询问了起来。那到时候我能不能购买1只幼崽啊？资质的问题我自己有办法解决。看着唐婉婉期待的目光，园长脸上也浮现出了笑容。当然没问题，真喜欢到时候有宝宝了我送你1只，那就先谢谢园长了。四目相对中，两人都带着赚大了的表情笑了起来。唐婉婉的笑自然是因为能白嫖1只北极狐幼崽，而园长的笑就比较意味深长了。唐婉婉的能力自然不用多说，别忘了他这次请人可是足足花了1万块。若是能用1只北极狐的幼崽和唐婉婉打好关系，那未来动物要是再有查不出来的问题，请唐婉婉来还用花钱吗？简单和园长聊了一会之后，唐婉婉拿到钱也提出了告辞。毕竟留着僵持一个人在领养中心，他总归还是有些不放心的。就那个榆木脑袋，指不定能干出什么超乎正常人的事情。唐婉婉一路吹着口哨返回了领养中心，刚踏入大门就听到僵持那充满了祈求的哀嚎声。不行，它不是食物，不能吃。接着是一副恨铁不成钢的语气，他都要吃你了呀，你还往上凑什么？你快停下来！然后再切换成祈求的哀嚎声，真的不能吃啊！听着后院传来的声音，唐婉婉顿时加快了脚步。入眼是僵持正面拦着母虎，后背死死挡住想要向前凑的傻狍子。看到这一幕，唐婉婉叹了口气，摸了摸母虎的头，别闹了，他俩都不聪明。身后的僵持愣了愣，应该不是在说他吧？闻言，东北虎带着可惜的目光，然后趴在了地上。唐婉婉将傻狍子重新塞回到笼子里，目光看向疯玩和晒太阳的猫咪们，一个想法浮现在大脑中。说实话，依靠着直播去寻找领养人，几率确实太小了，1个月下来也就只能领养出去10几只，并非是现在的人不愿意去领养，而是各种各样的忧虑，再加上信息茧房的围困，导致他们很难找到领养中心。思索了片刻之后，唐婉婉和一旁认真记录数据的僵持沟通了起来。僵持，咱们办一个领养会怎么样？什么意思？就是搞一个活动，我们租一个场地，带着猫咪们去场地做展览，说不定能遇到好多愿意领养的人。听到唐婉婉的想法，僵持思索了片刻后肯定的点了点头。如果这个活动知道的人足够多，按照正常比例来看，领养的概率也会很大。既然你也觉着没问题，那就这么办。心动不如行动，唐婉婉直接给步行街管理中心打去了电话，以每天4000的租金租了一块地方。挂掉电话，唐婉婉将直播间摄像头对准自己，和大家说一个好消息，明天上午9点，我将在山城步行街开展领养中心第1场活动，我会带着大概40只猫咪进行现场领养。如果大家有想法的话，可以明天来现场挑1只喜欢的带回家。大家也给我提一个建议，这个活动叫什么名字比较好呢？就叫快来抱走1只吧。好难听，不如叫抱抱猫。我觉得叫喵喵一拳打死你。历经了弹幕激烈的辩驳，以及唐婉婉多次的一票否决，一个差不多的名字终于出炉。寻家，不管是寓意还是好听程度而言，都比什么喵喵一拳打死你好听多了。第2天早上，为了将这些猫咪都送到步行街，唐婉婉雇佣了一辆货车用于运送。8点半，2个人已经准时到达目的地。僵持将1只猫咪连带笼子放在场地上，唐婉婉则是操作着电脑在 LED 屏幕上将领养的详细规则放了出来。2人这边的忙碌也早就吸引了一群人在不远处观看，毕竟这么多猫咪，再加上一旁 LED 屏幕上清晰可见的免费领养，足以勾起一群人的好奇心。好多两脚兽啊，快来看看本大爷，本大爷需要人给我带走伺候啊喂！两脚兽，看看我，这里我最可爱啊！在唐婉婉恩赐的洗脑下，猫猫们热情地召唤着自己未来主人。唐婉婉这次带来的一共是45只猫咪，大概30只都是比较聪明的，还有几只隔着笼子朝着外面撒尿的傻猫。一切准备就绪，唐婉婉将直播设备挂在了一旁，点击了开始直播的按钮。现场也已经围绕了一圈的人流。唐婉婉拿起话筒，今天是我们领养中心第1次开放猫咪领养活动，大家可以近距离观察小猫咪，如果有什么想要的类型也可以告诉我。架子上的所有猫都不要钱，确认领养之后还会送1包猫粮帮您度过换粮期。唐婉婉的声音让围绕的人群开始朝着猫咪们涌动了过来。你好，我能看看那只猫咪吗？第一个走过来的是一个小姐姐。当然可以。唐婉婉伸手将小姐姐手指的银渐层抱了下来。
小家伙在看到小姐姐后眼睛都亮了起来。漂亮的两脚兽，本喵好喜欢。银渐层在离开唐婉婉手的一瞬间，就凑到了小姐姐的腿边。小姐姐用手摸了摸银渐层的头，询问了起来：小家伙，你愿意跟我回家吗？愿意。本喵可太愿意了，只要不让我在那破地方吃猪饲料，漂亮的两脚兽带我去哪都可以。听着小家伙一直在喵喵喵，小姐姐嘴角的笑容几乎压制不住，而唐婉婉则两眼一黑，不就是上次领养中心资金用完，给他们吃了2天差的，至于这么记仇吗？那个领养的话还有什么条件吗？小姐姐抬头问道。虽然被这只银渐层吐槽了一顿，但总归是要送走的小家伙。唐婉婉强忍着给他一个脑瓜蹦的冲动，指了指一旁的僵持，在那边签一个领养协议，然后带着他拿1袋猫粮和疫苗本就可以带走了。谢谢。小姐姐看着躺在自己怀里撒娇的银渐层，越看越是喜欢，一会就带你去宠物店买罐罐，要乖乖的。听到罐罐，银渐层撒娇的更卖力了。我乖，本喵可乖了。直播间观众看到一只猫咪被成功带走，立刻就欢腾了起来。漂亮，今天开门红，大家猜一猜今天能不能领养出去10只猫咪？在直播间热烈的弹幕之下，唐婉婉很快迎来了第2位领养人。男人拉着自己女儿的小手，指了指不远处的一只狸花猫。你好，请问那一只我能看看吗？听到这话，唐婉婉带着惊喜回应了起来。当然没问题，领养狸花猫的人很少，大部分领养人都喜欢品种猫，对于狸花、橘猫这类的通常都会忽略掉。但实际上，作为华夏本土自然繁育而来的品种，狸花和橘猫的基因十分稳定，不管肠道问题还是掉毛，这种大部分品种猫都会经常发生的问题，在狸花和橘猫的身上就少得可怜。唐婉婉将笼子里的狸花猫抱到台上，小家伙的目光打量了一下男人，随后就放在了一旁的小女孩身上。喵呜，先是一个小夹子的音节发出，接着狸花猫开始不断向小女孩卖弄自己的身姿。喂，我这么努力了，小屁孩还不打算抱抱我吗？好累啊，这骚货果然不是我能干的。在狸花猫接连不断的吐槽中，小女孩终于是小心翼翼地将它抱了起来，随后一双祈求的眼神看向了自己的父亲，说好了，带回家后平日你要负责它的饮食和清理猫砂。闻言，小女孩欢喜地抱着小狸花，刚送走第2位领养人，一个短发小姑娘就挤在了唐婉婉面前。婉婉，我终于挤进来了，粉丝吗？对，那只特别胖的橘猫，还有那只圆润的蓝白带来了没？闻言，唐婉婉知道这位绝对是看自己直播很久。他所说的这2只猫都是在领养中心生活不短时间的猫了，刚刚救助回来时，这2个小家伙还不到2斤，但在短短的6个月时间已经吃成了卡车。都在，我帮你抱出来。唐婉婉在架子上找到了这2个睡得正香的吃货，然后伸手戳了戳。别闹，睡觉呢，是开饭了吗？是开饭了吗？唐婉婉费力地将这俩球形猫咪放在台子上，蓝白张嘴打了个巨大的哈欠，随后一脸迷茫看着小姐姐。橘猫就更加过分了，面对着小姐姐的抚摸，也只是换了个姿势睡得更加香甜。看着这2个懒鬼，小姐姐带着笑意从背包中拿出来2个罐罐，浓郁的香气传出，躺在台子上的2个懒货一瞬间就站了起来。是开饭了，好香，是罐罐，本喵最爱的罐罐。2个圆润的猫咪迫不及待的大口吃了起来，小姐姐也满足的用手揉着它俩身上的肉，两方各干各的，互不打扰。就这俩了，我都要带走，那边签协议就行。不过我想问你个问题，这俩加起来接近40斤，你能抱回家吗？唐婉婉的话让粉丝小姐姐愣在了原地，一双迷茫的眼神看向台上的2个卡车。她在来之前准备好了猫砂盆和替换的猫粮，以及猫咪一切的日常用品，唯独没考虑到怎么带回去。四目相对中，唐婉婉给出一个还算不错的建议，要不你叫个货拉拉。1整天的时间，唐婉婉和僵持足足送出去26只猫咪，这放在以前足足是领养中心将近2个月的数量。结束了1整天的活动，回到领养中心，唐婉婉已经累得整个人瘫在了沙发上。僵持，小老虎的奶需要换了，还有家里的这些猫砂猫粮都该换了。唐婉婉有气无力的声音让僵持带着复杂的眼神沉默了许久，最终还是叹了口气，从沙发上站起了身子，扶着后腰向门外走去。僵持带着满身的疲惫，忙碌了半小时才将这些工作处理完毕。唐婉婉看着漆黑的厨房，最终还是叹了口气，要不今晚出去吃吧，就当是庆祝了。今天已经累到了肌肉酸疼，做饭是不可能做的，只能靠外面的饭店才能维持得了生活。点外卖吧，让我休息会。僵持看着一旁凑过来的东北虎，手指却连拿起笔记录的力气都没了。人类，你看起来状态很差，是生病了吗？东北虎用头蹭了蹭唐婉婉，眼神中充满了担忧。没事，就是太累了。揉了揉大家伙的脑袋，唐婉婉也不得不感慨，同样是猫科动物，这群自己好吃好喝照顾的小猫咪堪称逆子。再看看东北金渐层这性格，比这群逆子好上了不知道多少倍。短暂休息了一会之后，唐婉婉拿出手机点了几个外卖，看着母虎趴在自己脚边，她又去厨房拿出一盆羊肉放在东北虎旁边。开饭开饭！伴随着唐婉婉一声令下，东北虎起身开始大口撕咬羊肉。看到这一幕的僵持眼睛一亮，带着恳求的目光看着唐婉婉。那个，我想，那你问他。唐婉婉知道僵持的意思，毕竟母虎经过了2天的休息，现在身体已经有了明显的好转。原本他站起身子都有些困难，但现在已经能活动自如了。从这些表现上看，僵持想要再近距离接触一下，给研究增添一些新数据也正常。母虎充满嫌弃的看了一眼僵持，但还是侧了侧身子。这一人一虎也不是第一次相处了。看到这个动作，僵持也飞快凑到了母虎身边，一只手不断接触着母虎的身体。一番详细的摸索之后，僵持一脸惊喜的扭过头，婉婉，我找到了一个很关键的节点。什么？动物园母虎在生产之后，通常都需要最少半个月的恢复期，才能保证自己的体力和身体恢复。之前我所有的实验都是针对这个基础去建立的，但第一批药物使用后，野生动物的繁育情况并不理想。现在看到这只母虎，我终于找到了原因，野生动物的身体素质以及肌肉密度，还有它们的食谱和在动物园的动物存在着本质的差别。如果严格一些计算，经过3代人工培育的和完全在野外生活繁育的动物，从某些层面来说已经是完全不同的2个物种。
唐婉婉对于僵持的一些实验也有了解，她知道一旦这种药物研发成功，那么针对一些特定物种的繁殖将会起到无与伦比的作用。尤其像东北虎这类大型猫科动物，只要3天的药物就可以保证繁育的100%成功率。那你之前的实验怎么办？听到唐婉婉的话，僵持沉默了片刻后，还是做出了决定，先放下，我还需要观察最少半年的野生动物数据，才能保证实验的准确性。闻言，唐婉婉的眼睛一亮，笑容中充满不怀好意。那你有没有考虑过，这只东北虎过一段时间就要被放生了？僵持整个人愣住，目光看着母虎僵硬了许久，最终将目光放在了唐婉婉的身上。那个，能不能商量一下，让这一家3口在这里多住一段时间？唐婉婉挑了挑眉，差点没压住自己嘴角的笑容。你也知道，咱们领养中心的资金一直都不富裕，养一只成年东北虎可以说很难。放心，资金问题我可以解决，不管是拨款还是我的研究资金都绝对足够。那可以，我答应了。实在不行啊，我说我答应了。真的？僵持脸上充满惊喜，本以为十分费口舌，还需要再承诺不少好处，没想到唐婉婉这么轻易就答应，这让僵持突然察觉到一丝异常。等会，你不会早就想留下他们3个吧？看着僵持那充满警惕的目光，唐婉婉脸色先是一红，随后傲然地抬起了头。怎么可能？要不现在联系一下保护组织放生，拿捏了僵持的死穴，唐婉婉又怎么可能忽悠不了这个榆木脑袋？那没事了。历经了一次领养活动之后，领养中心平静了许多，毕竟一下子少了20多只猫咪。但这种平静在第4天的夜晚，随着傻狍子的哀嚎声而宣告结束。唐婉婉刚准备结束今天的直播，就听到了后院中传来了尖锐的哀嚎。她飞快地推开后门，入眼的是傻狍子靠在笼边艰难地喘着粗气，旁边一群小猫咪叽叽喳喳。啊，这是怎么了？不是生病了吧？我还挺喜欢这个傻家伙呢，可千万不要有事啊！唐婉婉虽然日常嫌弃这个傻狍子，但毕竟这家伙长得好玩不说，性格也呆呆傻傻的。这几天的相处下来，早就把他当成领养中心的一份子。他先伸手感受了一下傻狍子心跳速度，然后才开口询问：“你感觉怎么样？哪里不舒服？肚子好疼？”随着傻狍子的回应，唐婉婉终于确定发生什么了。不出意外，这家伙应该是要早产。唐婉婉叹了口气，跟直播间的观众们解释，傻狍子这类生物和东北虎不一样，它们的预产期大概率都是不准的，甚至很多时候最高可以相差10天。以前怎么没发现？婉婉的知识量好高啊！开玩笑，咱们婉婉同学好歹也是名牌大学毕业的好吧？他看着好难受啊，真的没问题吗？放心吧，现在只是生产的前期，而且我们一直在这守着。这家伙这几天在领养中心好吃好喝，生孩子的体力是绝对有的。带着直播间观众守了大概4个小时左右，傻狍子终于停止了叫声，开始蹲下了身体。看到这一幕，唐婉婉顿时站了起来，飞快拿出一双医用一次性手套，给自己简单消了个毒，然后就开始帮傻狍子生产。相比于上一次的东北虎，这一次简直可以说是顺利太多了。毕竟幼崽发育正常，傻狍子体力充足，再加上还有他在一旁帮忙，前后不到半小时，2只幼崽就成功出生。想吃。唐婉婉的脚步还没等离开，就听到傻狍子的身上传来了声音：“等着，我给你准备点大白菜。”相比于东北虎，傻狍子养起来可简单太多了。唐婉婉将2个大白菜放在傻狍子旁边，随后又给2只幼崽检查了一下，确定他俩都很是健康后，就关上了房门。唐婉婉看向手机，对观众告别：“今天直播就到这里喽，我们明天不见不散。”一觉睡到了天色大亮。等到唐婉婉起床的时候，僵持已经将1楼的猫咪们都放到了后院，东北虎也叼着自己的2个孩子，习惯性的趴在了僵持的面前。“你怎么醒得这么迟？熬夜了？”唐婉婉打了个巨大的哈欠。昨晚傻狍子早产，我守了大半宿。听到这话，僵持眼睛亮了起来。在哪？我去看看。唐婉婉咬了一口包子，这才回应道：“2楼右手第3个房间，顺便给那只傻狍子带点吃的。”将早餐吃完后，唐婉婉找出一份名单，然后打开了直播间。伴随着大量的观众涌入，唐婉婉拿出刚刚的名单，在摄像头前展示了一下。关注我时间长的老粉应该知道，咱们这个直播间一直以来都有一个保留节目，8年老粉不请自来。今天是要回访了，我知道是喜闻乐见的回访环节，哈哈哈！每次到这个环节都止不住的想要乐出声。简单将名单整理好之后，唐婉婉挨个打起了电话。今天是周末，大多数的上班族基本都休息。确定了几个回访的位置后，唐婉婉找到僵持向他说明情况，然后拿着车钥匙走出了领养中心的大门。很快来到一个小区门口，一个女孩子对着唐婉婉招了招手：“婉婉，这里。”看到自己的领养人，唐婉婉的脸上也充斥了不少的笑容。很快2人就走进了小姐姐居住的房子，推开房门，入眼就能看到3只肥硕的大猫咪正懒散地躺在屋子里。哎，我好像闻到那个两脚兽的气息了。他不会来带我们回去过苦日子的吧？在哪？听着3只猫咪的声音，唐婉婉脸色一黑，不过还是正事要紧。她拿出一张表格，开始对照着猫咪填写。每一只来到领养中心的猫咪都有一个属于自己的小本本，这里面记录了她的一切，从被送到领养中心的那一天，到每年领养出去后的回访记录，再一直到这只小猫咪去世之前，小本本都会在领养中心一直存在。现在填的是猫咪被领养之后的状态。填完后，唐婉婉随手拉过来一只看了几眼，不得不说小姐姐给这3个小家伙照顾得很好，鼻子耳朵这类地方也都很干净。他们3个平日里的表现还可以吧？挺好的，就是那只蓝猫好像越来越懒了。听到这话，唐婉婉伸手将蓝猫拉到自己的怀里，简单做了个检查后皱了皱眉头。这段时间有空带到我那做个详细检查，可能是因为太胖了导致心脏有些问题。听到唐婉婉的话，小姐姐捏着冻干的手都不禁抖了一下。那不会有什么危险吧？短时间来看并不会，但心脏问题也不好说，最好的办法就是给她减肥。借助着这个机会，唐婉婉也给直播间的观众科普了一下，并不是每一只猫咪都可以养得很胖的，这一点大家一定要注意。很多品种猫存在先天隐形的心脏病，这种心脏病不会影响它们的活动，甚至可能一辈子都不会爆发，但唯独不
不能吃得太胖，一旦吃胖就会导致这种心脏病爆发出来。唐婉婉扭头看向小姐姐，这几天你多注意观察一下，如果她频繁出现呕吐、软弱无力的症状，就尽早带到我那里去做个检查。简单和小姐姐聊了一会后，唐婉婉就飞快驱车前往了下一个目的地。一上午的时间，她前后后见了10位领养人，在这些人的照顾下，每一只猫都很健康。不知道是可怜的猫咪们遇到了心软的神，还是这些孤独的人得到了猫咪的爱。车子一路赶回了领养中心，哪怕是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但唐婉婉走到后院的时候，还是看到了一幅极其混乱的场景。僵持被10多只猫咪压在身下，旁边是不断跃跃欲试的母虎，而2只小老虎被僵持抱在怀里，正不断用爪子四处扒拉，想要寻找食物。看着眼前的情况，唐婉婉也不禁叹了口气。好了，都别闹了。随着唐婉婉的声音传出，混乱的后院在短短几秒钟恢复平静，仿佛刚刚的那一幕都是幻觉。哈哈哈哈！果然领养中心唯一的站长才是食物链的顶端。江小哥真的好惨啊！每次婉婉只要出门，他就要受欺负。在直播间大片的弹幕中，僵持抱着2只小老虎从地上坐了起来，语气兴奋，睁眼了。2小只在今天上午睁开了眼睛，接着又忍不住吐槽了起来。我就是想趁着他们刚睁眼，让这2个家伙熟悉一下肉味，结果把肉拿过来之后就变成了这样。领养中心的猫咪们虽然也有肉吃，但不可能像东北虎一样顿顿管饱的，它们的主要食物其实还是猫粮，虽然能填饱肚子，但肯定没肉好吃。这群家伙看到僵持给2个小家伙喂肉，还没建立起来威信的他就被围攻了。但凡换作是唐婉婉，这群家伙立马就会变成另一副态度，打滚撒娇卖萌。唐婉婉用手掂了掂俩小家伙重量，还不错，发育得很快，估计再有2周就能看到他俩跑起来了。听到唐婉婉的话，僵持的眼神中也充满了期盼。不同于一开始的搜集数据，长时间的接触下来，2个小家伙都快成了他的孩子了，每天喂奶、擦身体、清理屁屁。这边聊得正开心的时候，远处的猫咪们突然传来了一声尖叫，有老鼠！尖锐的声音让唐婉婉瞬间抬起了头。一只在阳光下隐隐散发着紫色的雕，正站在墙头，眼神充满期盼地看着唐婉婉。看到这家伙，唐婉婉也愣了一下，随后整个人飞快反应了过来，赶走了凑近的2只小猫咪，冲着他伸出了手。小家伙，你怎么会来这里？小紫雕小心翼翼地顺着墙爬到唐婉婉的手上，这里好可怕哦！他将身体缩成一团，只留着一双眼睛打量着四周的猫咪。唐婉婉用手摸了摸这只小家伙，尽量让自己的语气轻柔一些。为什么突然间跑到我这里来了？小紫雕动了动自己的大尾巴，语气中充满了悲伤。撑不住了，找食物好难好难，族长说让我跟着感觉到人类社会寻求帮助。看着眼泪汪汪的小家伙，唐婉婉皱了皱眉，你的族群呢？他们怎么样了？大家都找不到食物，仅有的一些也给怀孕的母亲先吃了。摸了摸小紫雕的头，唐婉婉扭头看向了远处的僵持，去厨房的冷藏柜拿一条鱼肉切成条，然后温水过一遍后送过来。还在喂小老虎的僵持听到唐婉婉的话，一路小跑去了厨房。唐婉婉带着小紫雕在草地上坐了下来，然后调整了一下面前的摄像头。大家现在面前看到的是东北2级保护动物紫雕，好好看啊，软软的放在手里，这得多舒服啊！大家就没发现这东北虎好像是个开关，这几天来的动物是越来越多了，1级2级现在都有了。婉婉真的不考虑开个动物园吗？不待唐婉婉回答，僵持带着切好的鱼回来了。小家伙看到鱼肉，原本耷拉的尾巴立刻就摇动了起来，带着一双期盼的目光看向了唐婉婉，吃吧，这就是给你的。呜，人类你真好。唐婉婉不知道这小家伙饿了多久，但可以肯定的是，若是再不管，怕是这一群小紫雕距离饿死都不远了。现在这个时间正好是紫雕怀孕的时候，食物寻找本就艰难，为了种群的延续，他们会将所有的食物集中起来让给母紫雕，这也是自然界大多数种群面对着食物匮乏的解决办法。虽然不一定能保证种群的延续，但至少会让孩子顺利出生，看看这个世界。看着小家伙狼吞虎咽，僵持也凑了过来。什么情况？找不到食物，整个族群快活不下去。简短的一句话让僵持的眉头也跟着皱了起来。他知道现在原始丛林的资源在逐渐减少，但没想到连这种小体型的生物也难逃食物短缺的情况。看着僵持的模样，唐婉婉语气带着无限的诱惑力，你的怀孕实验，紫雕应该也有用吧？有用，不过这家伙应该是一只公的吧？它是公的，但它的种群有怀孕的小紫雕啊。四目相对，僵持顿时明白了唐婉婉是什么意思。收养一个种群的紫雕，这种事对于大多数人而言都是一个很难办的事情，但对于僵持而言，也就是在研究报告中写上实验需要，再让救助站补一份手续就可以。僵持看着小紫雕可怜兮兮的样子，点了点头，我去办。直播间沸腾了，恭喜恭喜，领养中心在添新物种，哈哈哈，果然没人能拒绝得了这么可爱的小家伙。这么说，下次我去领养猫咪，是不是能现场撸一撸这群小可爱呀？唐婉婉看了一眼直播间的弹幕，笑道，以后等到这里的动物适应了，领养猫咪的话，我会再开放一个区域，让大家和这些野生动物多接触一下。你要这么说，我可就不困了。请问不领养的话，可以撸大猫吗？唐婉婉简单回答了几个弹幕后，将目光放在了已经吃饱的小紫雕身上。呜，原来吃饱这么舒服。看着小紫雕开心的摇尾巴，唐婉婉蛊惑道，以后想不想顿顿都吃得这么饱了？想，那你回去将你的族人带来，以后每一只顿顿都有这么多吃的好不好？真的可以吗？当然可以。看着小紫雕那灵动的大眼睛，唐婉婉将剩下的鱼肉用袋子扎好挂在了他的脖子上，早去早回。小紫雕深深地看了一眼唐婉婉，随后爪子微微用力，顺着墙壁就爬了出去。直播间又沸腾了，不是，你俩还真能对话呀？主播，快说你是不是绑定系统了？这应该是和动物沟通时间长了，大概能理解是什么意思吧？在直播间弹幕的调侃中，唐婉婉眯着眼睛打量了一下后院的场地，随后也看向了僵持，吃点东西，咱们下午有个大工程。等2个人吃完了午餐后，唐婉婉在前院的小仓库里翻找了片刻，扛出来一大堆的建筑材料。有了唐婉婉的指令，僵持飞快地动了起来。不是，这就开始爆改动物园了吗？后院的改造对于2人而言着实算得上一个大工程，甚至于连固定用的水泥都需要自己去搅拌，不管是体力还是精神都是极大的消耗。僵持将收拾好的一桶水泥放在了地上，带着一脸的痛苦看着唐婉婉，我们就不能请个工人吗？闻言，唐婉婉放下手中
中裁剪好的铁丝网。那你知道一个工人要多少钱吗？那可是足足400-500块。江池皱眉，不是，你现在又不缺那点了。两人逐渐升高的音量也让直播间涌动起了大量弹幕，生怕这俩人直接吵起来。最终还是江池率先败下阵来。为什么？江池没有再纠结于找一个工人，而是带着满满的疑问看着唐婉婉。唐婉婉叹了口气，或许对于大多数人而言，这几百块可以让自己轻松好几天，但对于那些朝夕不保的猫咪而言，这几百块足以让他们度过一个寒冬。要知道，每年最少60%的流浪猫都会永远停留在那个冬天，而领养中心的位置毕竟有限，唐婉婉没办法承接那么多流浪猫，但她多少可以买一些大棉被，可以做2个小棚子帮着猫咪们度过冬天。空气随着唐婉婉的话也安静了下来。江池呆滞在原地好半晌，抱歉，我没考虑到。看着江池认错态度诚恳，唐婉婉笑了笑，将手中的铲子交给了他，知道错了就去把那边的草坪铲下来。看着两人在后院忙碌，直播间的弹幕也随之涌动了起来。还好没吵起来，婉婉好不容易有个人帮忙，千万别再走了。只有我期待后院改造完会是一个什么样子吗？一下午的忙碌远远不足以将后院彻底改造完，但多少也有了一些雏形。不知不觉天色暗了下来，唐婉婉将手中的工具放到一边，看向江池，今天差不多就到这里了，一会我去做饭。听到了唐婉婉的话，江池揉了揉自己发酸的腰，好。接着唐婉婉转头对着镜头和观众们道别，好了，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记住我们的口号，领养代替购买。关掉直播后，唐婉婉走进了仓库，费力的将一大袋猫粮搬到了小推车上，然后推到1楼，挨个给猫笼添加食物，好吃新鲜的两脚兽你最好了。听着笼子里传来的声音，唐婉婉脸上多出了一些笑容，她将目光看向才来不久的2只布偶猫身上。这2个小家伙虽然已经来了有几天的时间了，但或许是之前生活太好的缘故，面对着领养中心的环境还是有些难以适应。除了干饭的时候能积极一些之外，大多数时间都是躲在角落默不作声。这种心理上的创伤，唐婉婉也没什么办法，只能靠时间一点点的让他们痊愈。不过一直让她想不通的是，这么乖巧可爱的2只猫咪为什么会被抛弃呢？唐婉婉揉了揉2个小家伙的头，继续给后面的笼子添起了猫粮。一圈下来20斤的猫粮直接消失了一半。她把新来的2只布偶抱了出来，坐在地上和他们玩了一会，摸了摸他们的头，问道：能和我说说你们原来的主人是个什么样的人吗？听到唐婉婉的询问，稍微圆润一些的布偶小心翼翼的开口，两脚兽很爱哭，每次都自己躲在被子里哭好久，我们2个都会去安慰他。两脚兽每次早上出门到很晚才回来，好几天才会和我们玩一回。随着布偶的解释，唐婉婉也大概浮现出了他俩主人的模样，一个爱哭的女孩，平日里工作算得上比较忙，一周大概只有1天的休息时间。不过从他俩的描述上来看，这位主人的薪资水平应该算得上不错的，哪怕因为要换工作去往别的城市，也不至于舍不得这点路费丢掉养了快2年的宠物吧。沉思了许久后，唐婉婉拿出手机翻出了上次拨打的房东电话，很快那位大姐的声音就传了过来，姐姐你好，我是上次在你这带走猫的，我想问一下你有那位租客的信息吗？有啊，你要做什么？是这样的，我想试试看能不能联系上，这2只猫不太像是被遗弃，也有可能是遇到了什么事。电话那边沉默了很久才开口，原则上我肯定是不能泄露租客的信息，不过毕竟事出有因，我给你个住址姓名和电话吧。好，谢谢姐姐。拿到2只布偶的主人信息后，唐婉婉飞快地拨通了号码，和房东所说的不同，这一次电话倒是没用多久就被接通了，只不过传来的却是一个男人的声音。你好，请问这个手机的机主是王女士吗？有什么事吗？略有些冷淡的声音让唐婉婉不禁皱起了眉头。是这样的，她之前养的2只猫咪在我这，我想问问她是不是真的弃养了。拥有和动物沟通能力的女孩却看着眼前的2只布偶猫有些疑惑，这么乖巧可爱的猫咪为什么会被主人抛弃在出租屋差点饿死？唐婉婉通过房东给的电话成功拨通了过去。你好，我想问问这个手机的机主是王女士吗？是，请问你有什么事吗？略有些冷淡的声音让唐婉婉也不禁皱起了眉头。是这样的，她之前养的2只猫咪在我这，我想问问她是不是真的弃养了。听到这话，电话那边沉默了许久。你好，还在吗？唐婉婉接连催促了几声之后，这才有声音重新传了过来。抱歉，请问猫咪在哪？我去接。声音中有些哽咽，让唐婉婉内心也隐隐有了猜测。我能问问王女士是发生什么事情了吗？车祸，现在已经在重症监护室1周了。说到这话的时候，男人的声音略显平淡，显然是已经做好了最坏的心理打算。唐婉婉愣住了，原来2个小家伙不是被抛弃的。抱歉，没事。他若是能醒过来，看到自己养的宠物应该也会很开心。简单沟通了一下之后，唐婉婉将领养中心的地址给了男人。他低头看着2只小家伙，不禁叹了口气，你们主人的消息找到了，不过他现在生命垂危，能不能见到还要看你们的运气了。听到有主人的消息，2只布偶直接站起身子，用水汪汪的大眼睛看着唐婉婉。他还好吗？我就知道主人不会不要我们的。看着充满了激动的2个小家伙，唐婉婉的眼神中却充满了担忧。重症监护室那是什么地方？距离鬼门关只有1步之遥的路口。不管是2只小家伙，还是那个对待宠物充满了善良的女孩，她都不希望任何一个有事。等来人将你们接走，一定要好好吃饭，好好生活，等着你们主人醒过来，好不好？好。看着2只明显高兴起来的小家伙，唐婉婉将他们送回了笼子。夜里和江池一起吃了顿算是丰盛的晚餐，唐婉婉整个人直接瘫在了床上，根本没用多久就陷入了沉睡。就在唐婉婉抱着一只小老虎睡得香甜的时候，啪啪啪拍窗户的声音让唐婉婉带着浓厚的困意从床上坐了起来。窗外是好多只紫貂，正带着期待的目光顺着玻璃看了过来。唐婉婉飞快地拉开窗户，10多只小紫貂飞快顺着窗户缝钻了进来。人类，我将我的族人都带来了。今天见过的小紫貂晃动着大尾巴爬到了唐婉婉的肩膀上。唐婉婉笑了笑，都在这等着我，给你们准备吃的去。别看这群小家伙数量不少，但实际上1周吃的可能都没有东北虎1天吃的多。在厨房切了2条鱼，再搭配了点水果。唐婉婉找了个大盆，将这些东西都放了进去。回到房间之后，入眼就看到一群小紫貂围绕着母虎小心翼翼地凑了上去。看到这群家伙和谐相处，唐婉婉也忍不住挂上了笑意，将食物放在了小紫貂的身边。先吃饭，一会带你们去住的地方。听到开饭的字眼，原本还算是安静卧室
瞬间热闹起来。好香，好想吃！族长，我们能吃了吗？族长，快说句话呀！在一群小家伙叽叽喳喳的声音中，族长的命令率先下达，让怀孕的先吃。听到了这话，子雕们飞快退后了2步。2只肚子略有圆润的子雕从后面走了出来，用爪子捞出来了鱼肉，坐在一旁就吃了起来。一直到这2只子雕吃饱，剩下的子雕这才开始进食。唐婉婉思索了片刻，将被子雕们称之为族长的家伙放在了手上。能问你几个问题不？当然可以。虽然这只子雕尽量让自己的语气严肃，充斥着成熟，但怎么也掩盖不了他对于新环境的恐惧。你的族人现在一共还有多少没有怀孕的？6个，只是我们已经没有那么多繁育的能力和时间了。对于长时间挨饿的小子雕们而言，繁育已经是一个遥不可及的事情，每天都要为了生存奔波，他们哪还有时间和机会去繁育？如果我让你们种族之外的同类帮助你们繁育，愿不愿意？当然愿意。看到小子雕没什么意见，唐婉婉顿时松了口气。好了，吃饭去吧，剩下的交给我。揉搓了一下小子雕柔软的身子，唐婉婉将他送回到了大盆的旁边，让他先吃饱再说。小子雕们的晚饭足足吃到了夜里2点多，这才在一声声赞美中迎来了结束。唐婉婉带着他们一路来到了后院，一片用铁丝网围起来的区域，就是今天下午给他们准备的家。听着子雕们的欢呼声，唐婉婉打着哈欠回到了房间。第二天早上，江池带着早餐来到了领养中心，看到江池手中的早餐，唐婉婉挑了挑眉头，说吧，是谁让你带的？听到这话，江池沉默了片刻，突然反问，就不能是我自己吗？唐婉婉没有回答，只是瞪着眼睛凝视着江池。片刻之后，江池终于是败下阵来交代了事情。是副主任，他说早上上门还是带一部分早餐比较好。他就说嘛，江池那个榆木脑袋怎么可能想到这种事？子雕在后院有2只怀孕的，一会你可以做个 B 超看看状态，剩下的工作和之前都一样。结束后继续对后院改造。唐婉婉布置任务的速度飞快，不过几秒钟就将今天的工作安排完毕。你今天又不待在领养中心，我去趟动物园，估计一上午差不多就能回来。简单的吃过了一顿早餐之后，唐婉婉开着车直奔动物园而去。站在动物园门口，唐婉婉打开了直播，大量的观众涌入直播间。婉婉又来动物园了，又有大妈偷兔子，这次是什么动物出问题了？看着直播间满屏的疑问，唐婉婉解释，今天来不是动物园有问题，而是领养中心的事情。昨天夜里那只子雕带着它的同类来领养中心了，但这群子雕因为长期的饥饿，一共10只雌性，只有4只怀孕。我这次来动物园就是想通过借配的方式，让剩下的6只子雕也能繁育，一个1年只有1次繁育机会的种群。如果这次不能繁育，那对于整个种群的繁殖都会受到影响。若是今年出生的幼崽数量足够，在唐婉婉的照顾下，完全有可能在数量上迎来一个爆发。拿出手机拨通了电话，没多久就被宋院长接通。简单解释了一下来意之后，唐婉婉被迎接到了动物园内。宋院长看着唐婉婉犹豫了片刻，问道，你的意思是要保证这6只子雕全部受孕成功？是的。听到肯定的回答后，宋院长也不禁挠了挠头。按照正常子雕的受孕次数来说，想要完全成功，那一只差不多要进行7到9次。我们这只有2只公子雕，恐怕时间上只能完成2只的受孕。对于这个答案，唐婉婉没有意外。主要园长您这边的人脉广，只是配种的话，想必应该不难吧？我帮你问问，应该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宋园长接连几个电话打了出去，很快就得到了具体的回应。我帮你联系了一下附近2个市的动物园，他们愿意借种，大概明天就可以将公子雕送到我这。谢谢院长了，等小子雕有了宝宝，到时候给您送2只过来。好，多谢。婉婉啊，正好你这次来，我也有个事想要问问你的意见。蓝山动物园你有印象没？隔壁市的那个。对，他们今年繁育了2只孟加拉虎，我这边做主都给买下来了。说到这，宋园长也颇有些尴尬，我们请的那个饲养员有些不太专业，现在2只孟加拉虎都是无法展出的状态，我想请你去看看，能不能找到是什么原因。多大了？差不多7个月了。听到这个年龄，唐婉婉挑了挑眉，人工饲养的老虎性格应该很温顺才对，但从园长的语气就能看得出来，这2个家伙估计凶的一批，甚至饲养员都没办法接近。来到2只孟加拉虎的地方，透过玻璃房能清晰的看到一个全副武装的饲养员正不断的尝试接触。小鸡出来一下，伴随着园长的召唤，饲养员从玻璃房内走了出来。这位是唐婉婉，你给他介绍一下情况。饲养员看了看唐婉婉，说道：2只孟加拉虎是双胞胎，在2个月前进入的园区，我不知道上一位饲养员究竟是怎么喂的，他俩性格很是暴躁，只要你在他们身旁超过1米就会遭到攻击。我尝试了很多办法都很难奏效。随着饲养员的讲解，直播间的观众也发出了大量的问号，这种人工养大的小老虎应该很亲近人类才对吧？怎么还能给养歪了？唐婉婉皱眉，我能进去吗？不行，太危险了，我无法确定他俩目前有没有攻击性。还没等园长开口，旁边的饲养员就坚决地制止了唐婉婉的请求。饲养员的话也让园长有些头疼，理智而言，这时候不让唐婉婉进去才是正确的。反正这2只孟加拉虎的事也不是1、2天了，完全可以再等一个机会让唐婉婉尝试一下。但见识到了唐婉婉之前和北极狐无障碍沟通的场景，宋园长还是觉着相信一下也无妨。这样隔着栅栏尝试一下不近距离接触，婉婉你觉着呢？唐婉婉目测了一下距离，站在栅栏外差不多也能听到这2只孟加拉虎的声音，便答应了下来。简单聊了2句，唐婉婉跟着饲养员走进了玻璃房内。2只孟加拉虎只是抬头看了一眼，随后就继续躺在了地上。看到这种情景，饲养员的眼神中也充满了无奈。他们平时吃的肉给我拿点，我试试。食物永远是最好和动物沟通的方式，在动物的认知中，食物永远大过一切，不然也不会有那一句兽人永不为奴，除非包吃包住。饲养员从冷鲜柜取出一大块的肉递给唐婉婉，随后就握着钢叉站在一旁警戒。唐婉婉将肉拿在手中，对着2只孟加拉虎晃了晃。猫科动物的特点就是很难拒绝肉食，随着肉香味散发，2个大家伙总算动了起来。看到凑近的2个家伙，唐婉婉也出声询问：你们为什么对饲养员这么凶啊？看着迟迟没给
给自己的肉。一只名叫闹闹的直接伸爪子想要将肉勾下来，倒是一旁的平平说出了让唐婉婉费解的原因，天天给我们喂这种臭肉，换谁不凶啊？臭肉！唐婉婉将鼻子凑在肉上闻了闻，这肉看着就很新鲜，怎么想也不应该是臭的呀。园长能让人送2只上次的那种兔子吗？可以。园长飞快拿出手机拨通了电话，不到5分钟，一个工作人员带着2只兔子走了进来。婉婉看出来什么了？不太确定，还需要测试一会。唐婉婉将兔子送到闹闹和平平面前，可闹闹再度传来一句暴躁的吐槽声：怎么还是臭的呀？我想回家了。一旁的平平安抚着闹闹，好了好了，忍一忍吧。听着他俩的交谈声，唐婉婉大概确定是什么原因了，给他们做过口腔和鼻腔的检查吗？闻言园长愣了一下，随后从一旁拿过来了一份检查单，看了一会儿摇了摇头，没有，从来了之后只做过常规检查，之前那个饲养员喂的东西都是什么？这1个月喂的都在这份单子上。唐婉婉接过表单，很快就找到了关键的地方，走吧，带着他俩做一个鼻腔检查。知道了他俩暴躁的原因，剩下的事情就简单太多了。唐婉婉隔着栅栏俯下身子，带着试探的语气朝着闹闹问了起来，想不想以后吃肉都不臭啊？想，当然想。听到唐婉婉的话，闹闹瞬间就变得乖巧了许多，一双大眼睛带着惊喜看着唐婉婉，想的话乖乖的不要闹好不好？我保证一会你就能吃得上不臭的肉。闹闹可乖了，闹闹不想再吃臭的肉了。唐婉婉摸了摸这家伙的大脑袋，看着他乖巧的模样，一旁的饲养员整个人都呆滞在了原地。不是，姐妹你南宫问雅呀，摸谁傻？唐婉婉看向饲养员，检查室在哪？2楼就有。唐婉婉伸手打开了栅栏门，然后拍了拍闹闹和平平的头，都不许捣乱哦，乖乖跟我走的话，有不臭的肉吃，闹闹绝对不捣乱。听到肯定的回答，唐婉婉的目光放在了一旁的饲养员身上，带路吧，做了鼻腔检查就能确认了。闻言，饲养员点了点僵硬的脖子，3人2虎向检查室走去。借着这个机会，唐婉婉观众们介绍了起来，给大型动物做检查，肯定是不能像人类一样轻松的，工具的不舒会促使着动物本能的抗拒，这是生理上的自然反应，是一个没有办法避免的事情。面对野生动物，大多数情况我们都会采用麻醉的方式做检查，如果是人工饲养经过社会化训练，就可以依靠着这种束缚带进行控制。说话间，唐婉婉和饲养员已经将2只老虎固定在了检查床上，饲养员递过来一个微型探头，唐婉婉拿着探头在上面涂抹了一些润滑油，然后就顺着闹闹的鼻孔伸了进去，尽量忍一忍，很快就好了。看着闹闹眼泪已经在眼眶中打转，唐婉婉出声安抚了一下，很快探头就到达了预定的位置，鼻腔里面的场景也出现在了眼前。看着眼前的异物，唐婉婉终于确定了下来，伸出小镊子将异物夹住，随后飞快将探头抽了出来。随着这东西被抽离，闹闹的鼻子立刻流出来了一股带着腥臭的血渍。搞定了，你那边呢？马上5秒钟。饲养员看着仪器上的情况，飞速将异物给夹了出来。一旁的园长看着手术台上的东西，实在忍不住好奇询问了起来，这是什么？女孩拥有和动物沟通的能力，所以她开的宠物领养中心引发了小动物们激烈讨论。因为只要告诉医生自己的情况，医生就会很快帮他们解决问题。谁知这一消息意外走漏，不仅有难产的东北虎前来寻求帮助，还有瘸了腿的傻狍子找上了门。此时唐婉婉刚给2只老虎做完手术，一旁的园长看着手术台上的东西，忍不住好奇问了起来，这是什么？毛发的粘连物。唐婉婉语气肯定，接着将镜头对准自己，向直播间观众解释，这种人工饲养长大的孟加拉虎不会处理动物身上的皮毛，一般撕咬的过程很大概率会吸入鼻子。我翻看他们的食谱，就是为了确认这点。上一任饲养员喂过他们没经过处理的兔子，这种皮毛进入孟加拉虎的鼻子后，如果在某一个喷嚏中打出去了也就没事，但时间久了之后，就会和鼻子里面的黏膜粘连到一起形成异物，再加上他们平日里吃的又比较杂，异物就会让周围的毛细血管坏死，堵成淤血，散发出腥臭味。伴随着唐婉婉的解释，整个直播间顿时飘起来了大量的弹幕。你还说你不是南宫婉婉，这都能猜得出来？神医，请问我家狗子肾不太好，该吃点什么药？唐婉婉给2只孟加拉虎的鼻子喷了药，随后摸了摸闹闹的头，怎么样？还能闻到臭味吗？没有了，闻不到。看着闹闹那一脸的开心，唐婉婉扭头看向饲养员，好了，现在基本已经解决了，带2块肉尝试一下就知道了。一旁的园长立刻将2块兔子肉拿了过来，好香，真的好香。看着闹闹和平平大口大口的吃肉，饲养员眼睛一亮，尝试性的用手摸了摸他俩的头。原本算得上很暴躁的闹闹，任由饲养员的抚摸丝毫没有反抗。看到这一幕，园长脸上露出一抹喜色。在动物园待了一会后，唐婉婉提出告辞，一路开车赶回了领养中心。今天的领养中心倒是平静了许多，至少动物们和僵持算得上和谐相处。不过对于紫貂们而言，场景就有些恐怖了。他们所在的生活区，时不时就有1-2只猫咪扒着铁丝网驻足凝视，这和人类躺在床上，时不时就钻出来一只鬼看看你有什么区别。唐婉婉赶走了看热闹的2只猫咪，将目光放在了一旁的僵持身上。紫貂的检查都做了，大部分紫貂都是有些营养不良，大的问题没有发现。还有这是怀孕紫貂的检查结果，身体很健康，估计快点的话，春天应该就能开始发育胚胎。唐婉婉简单翻看了一下，突然门口传来的声音让唐婉婉回过了神。你好，我是来取猫的。唐婉婉眼睛一亮的转过头，眼前的男人看起来20几岁，但脸上却充满了沧桑，而且从那红肿的眼睛就能看得出来，他已经很久都没睡过一次好觉。唐婉婉将2只满怀期待的布偶猫从笼子里抱了出来，放在了男人的面前。这2个小家伙之前挨过了，所以这段时间尽量喂食要及时一些，不然身体可能会遭不住。听到唐婉婉的话，男人显然愣了一下，随后眼神中带着愧疚，
轻轻摸了摸两只布偶的脑袋，语气充满了轻柔。抱歉，我应该早点去接你们的。两脚兽身上有妈妈的味道，太好了，我们是不是能见到妈妈？两小指闻到了男人身上的味道后，不断用头蹭着他的胳膊。看到这一幕，唐婉婉叹了口气，从抽屉中拿出来了一张表格，这张表格填一下吧，填完之后就能带走了。男人疑惑地看向表格，这是规定，我们这送出去的猫咪都是要留下一个存档的。听到这话，男人飞快将表格填满。目送着男人离开后，唐婉婉简单给直播间的观众们解释了一下发生了什么。这两只布偶就是从房东大姐那拿回来的，原主人因为车祸住院，现在还没苏醒，好心疼啊！不管是猫咪还是人，只能希望一切都好起来吧。杀我不要用这种刀子好不好啊？唐婉婉回到后院和僵持继续忙碌了起来。领养中心这地方虽然不像医院一样人间百态，但因为各种各样的猫咪也能遇到许许多多的故事。时间晃晃悠悠来到了下午，唐婉婉带着一脸的疲惫靠在了沙发上，正准备研究吃点什么东西填饱肚子时，从大门外走进来了一道身影。主播，我来领养，顺便买点猫粮。老粉，2年老粉了，前几天工作稳定，这不第一时间就赶过来领养了吗？有看上的没？我给你带过来，我可以去后院不？粉丝的眼睛遥望着后院，眼神中充满了迫不及待。你确定你真是来领养的？嘿嘿，顺便看看。随着这话一出，直播间常驻的100多人爆发出了热烈的弹幕。不是，我还只是想想，这哥们都付出时间了，我打赌这哥们一会就得和东北虎贴贴。在直播间一群人吐槽中，唐婉婉也带着他走向了后院，粉丝的目光直勾勾地盯着东北虎，像极了某些影片中所描述的痴汉。真领养的话，允许你近距离接触、拍照什么的，毕竟是自己的粉丝。唐婉婉犹豫了片刻后，还是给出了承诺。母虎的身体已经恢复了不少，小老虎睁开眼睛后，抵抗力也开始逐渐高了，现在正常和人类的近距离接触已经是没什么问题了。真的，先选猫，选完了让你摸。听到这话，粉丝的眼睛顿时就亮了起来，目光不断在猫咪中搜索着自己喜欢的类型。唐婉婉看着一群在阳光下懒洋洋的猫咪们，拍了拍手呼喊了起来，赶紧都过来了，以后吃香的喝辣的，看看是谁有这个好运气。唐婉婉的话音刚落，顿时从一旁冲出来10多只小猫咪，不断蹭着粉丝的小腿，选我，我吃的少还很可爱。两脚兽看这里，我才是最好看的，这里，喵喵喵的声音不断在耳朵划过，让粉丝一时间挑花了眼，最后干脆直接蹲了下来，谁先到我怀里我选谁。瞬间一只小猫咪向男人冲去，前后不到5秒钟，一只小白猫一个飞扑直接落到了男人的怀里，用得意的眼神看着只差一步的小狸花猫，看着自己怀里的小家伙，男人带着笑意揉了揉他的头，真好，以后你就跟我混了。喵呜，小白猫骚里骚气的在粉丝的怀里滚动了2下。其余的猫咪在看到这次领养没自己份之后，大多都找了个地方继续睡了起来，只有那只小梨花的眼神中充满了羡慕。这只梨花看着他眼神中的期待，粉丝不禁疑惑地看向唐婉婉。唐婉婉解释，他和你怀里的那只是同一时间就回来的，当时他俩被人发现在居民楼的天台上，按照现场的情况，大概率是流浪许久的猫，不知道因为什么原因被困在了天台，如果不是发现的及时，再晚2天他俩就会被冻死。听到唐婉婉的话，粉丝沉默了片刻后再度蹲下了身子，跟我回家吧，正好你俩做个伴。真的吗？小梨花看着粉丝伸出来的手，眼神中充斥着一股难以置信。快来吧，没给梨花思考的时间，粉丝一手直接将她抱进了怀里，感受着2只猫咪身上的柔软，整个人脸上都绽放着笑容。签完协议后，粉丝期待的目光再度看向了唐婉婉。东北虎，知道，跟我来吧。唐婉婉带着他走向了在后院的东北虎旁边，他想和你近距离待一会，拍2张照片，没问题吧？唐婉婉挠了挠东北虎的大下巴，东北虎歪着头看了一眼粉丝应道，可以。唐婉婉微微一笑，去吧，想要做什么都询问一下他的意见，他能听懂的。听到能和东北虎近距离接触，粉丝一个箭步就冲了过去，坐在东北虎的身旁，不断拿着手机拍着照片。唐婉婉从一旁的柜子里翻出来一个梳子丢给了粉丝，东北虎也是猫科动物，梳毛的话会提升好感度的。闻言，粉丝拿着梳子朝东北虎靠近了过去，伴随着梳子和毛发的接触，东北虎舒服的忍不住打起了呼噜。相比小猫咪的声音，作为大型猫科动物的东北虎，呼噜声丝毫不亚于工厂的男宿舍。看着一人一虎相处的愉快，唐婉婉在直播间做起了宣传，各位应该都看到了吧？你们还在等什么？还不快来领养啊？只要领养就有机会和东北虎近距离接触的哟。随着唐婉婉广告一样的台词，直播间的吐槽紧随而来。是我不想领养吗？是根本没时间照顾小猫咪啊！想要小猫咪，想摸东北虎，什么时候能在其他城市开设分站了？别说了，我已经羡慕的擦眼泪了。和直播间的观众聊了一会儿，僵持就带着午餐走了过来。菜馆点的炒菜，先吃饭吧。闻着空气中的香气，唐婉婉朝专心服侍东北虎的粉丝喊了一声，要不要考虑吃个午饭再伺候？不用，我吃过了。他现在可没心思考虑干饭这种事，饿一顿又饿不死，一心都放在了懒洋洋的东北虎身上。看着这个痴汉，唐婉婉翻了个白眼。吃过午饭，唐婉婉带着观众来到傻狍子这里，正在给孩子喂奶的傻狍子看到唐婉婉直勾勾地盯着自己，犹豫了片刻后默默侧了侧身子，来一口吗？滚，老娘不喝。听到这货身上传来的声音，唐婉婉收回了自己可怜他的心思，这狗东西压根就不值得同情，每次看到他心情就会糟糕起来，不喝就不喝，那么凶。傻狍子默默扭过了头，带着可怜巴巴的眼神遥望远方。唐婉婉深吸了2口气，目光看向了直播间，哈哈哈，这就是待客之道吗？快笑死我了，果然是傻狍子，第一反应竟然是邀请主播嘬他一口，这家伙的脑回路可以和哈士奇拼一拼了。在直播间大量的弹幕中，唐婉婉查看了一下傻狍子的伤口，
发现伤口上药后愈合得很快，估计再有几天就能恢复。结束了傻狍子这边，唐婉婉带着观众打开了紫貂的铁丝网。是心地善良的人类，人类，你的味道好好闻。人类，我想吃果子了，可以吗？听到了这群小家伙想吃果子，唐婉婉回去拿出来了一些苹果分给了小家伙们。紫貂们在唐婉婉的面前坐得整整齐齐，每一只都抱着一个苹果啃。直播间观众们看到眼前这群小紫貂充满了羡慕，毕竟这小家伙每一只都可爱，而且看着唐婉婉拿在手中一个个都软软的，怎么可能不让人喜欢？唐婉婉还打算继续给观众们介绍，突然间手机响了起来。你好，请问是猫咪救助吗？是这样的，我们这里有一窝小猫咪掉进了暖气井，情况危急。挂断了电话，唐婉婉飞快将摄像头挂在了胸前，朝着一旁专心记录数据的僵尸喊了一声：我要出门救助，领养中心你盯着点。接着唐婉婉将目光看在老粉身上，看着这货还在专心伺候母虎，沉默了片刻后还是没选择让人离开，反正这货那一脸的痴汉样，母虎也被他伺候得很是舒服。直播间内新粉们还在期待着猫咪是什么样子，但老粉已经开始祈祷了。刚刚电话说的是一窝吧？那是不是有好多只？喵星保佑，这次一定要顺利，千万别再出现上次那样的场景了。唐婉婉一脚油门朝着目的地开了过去，经过简单的联系后，一个穿着西装的男人迎接了过来。你好，我是这的经理，请跟我来。唐婉婉跟着男人走向了大厦里面，经过电梯转楼梯，唐婉婉终于见到了男人所说的暖气井是什么样子。井口为了防止人掉下去设计的有30厘米直径，而在通风井下面是铺设的整整齐齐的管道。一只三花猫带着4、5只幼崽正趴在管道上，叫声中充满了虚弱。唐婉婉大概目测了一下距离，从井口到最下面差不多有足足2米左右。趁着这个时间，一旁的男人说起了情况。我们是3天前听到了有小猫的叫声，这才找到了这里。这几天我们都是用绳子吊着东西下去喂的，但从今天早上开始母猫就不吃东西了。唐婉婉眼神凝重，仔仔细细看了一会，现在不能确定具体是什么病，不过情况有些不乐观。对于猫科动物而言，别管是什么病，只要还能吃东西那就代表着不严重，可一旦不吃不喝那就严重了。唐婉婉飞快从自己的背包里拿出来了一个猫笼子，绑上了绳子，随后在猫笼子里放了一些猫条，顺着井口放了下去。小家伙，你抬头看看我，进笼子里我带你上来。唐婉婉的呼喊声在空旷的井中传出阵阵回声。三花猫看到下来的笼子，眼睛里突然多出了一丝光芒，叫声也在这一刻有力了一些。三花猫看了一眼唐婉婉，随后叼着自己的幼崽一只接着一只的送到笼子里。因为井口太小的缘故，唐婉婉送下去的笼子也是属于小型的，几只幼崽进入就已经将笼子塞满，三花是无论如何也难以挤进去的。看到这一幕，唐婉婉飞快拉动了绳子，将笼子拉动了上来。笼子里是足足6只小猫咪，看样子也就刚刚出生不到几天，毛茸茸的一小只还没睁眼，看起来就十分让人喜欢。将这几只幼崽放进了航空箱，唐婉婉飞快整理了一下笼子后，再度顺着通风井放了下去。直播间的弹幕充满了欢呼，这次好顺利啊！三花好聪明，竟然知道先让孩子上去。希望三花猫得的并不严重，只是现实往往在很多地方都出乎预料。随着笼子的这一次下放，三花只是淡淡的看了一眼，随后就瘫软在了地上。喂，小家伙快进去！唐婉婉的呼喊声丝毫没能引起三花的注意，她反而还将眼睛闭了起来。这个距离唐婉婉听不清三花在说些什么，但从她的动作也大概能猜到是什么情况。唐婉婉喊了一会儿，看着始终无动于衷的三花叹了口气，然后给直播间的观众解释，猫科动物对于生命的感知十分灵敏，这只三花将孩子送上来，代表着它清楚上来了就有活着的希望，但它此刻的表现也说明了，它对于活着已经没有那么渴望。求生意志这东西，不管是动物还是人类都存在，顽强一些的哪怕是遭受了再大的痛苦，依旧能撑过去，而遭遇了一些事情放弃了求生的动物，或许只是很小的一个病，也可能会让它丧失活下去的想法。叹了口气后，唐婉婉将笼子给拉了上来，随后从背包中取出来了2根绳子。现在这种情况用笼子估计没什么希望，最好的办法就是用绳子强行将它拉上来。唐婉婉将2根绳子打了个结，随后测试了一下，确定可以锁紧之后，顺着井口一点点顺了下去。直播间的观众看到眼前的一幕，100多人的弹幕中都充满了对于三花猫的担忧，一定要没事啊，那么多小宝宝都在等你，活下来，不管遇到了什么都要活下来，活下来了我带你回家。窝流浪猫被困在了通风井下，然而有人类扔下笼子拯救它们时，母猫却只把孩子们叼进笼子，自己却趴在井下的角落等死。只因它见过许多有家庭的同类，它们有吃不完的食物和零食，有着属于自己的玩具和小床，不像它只能在野外翻垃圾桶，或者去堵路过的行人是否心善。它太累了，它只想这样睡过去。看着已经丧失了求生意志的三花，唐婉婉叹了口气，她把三花的孩子们拉上来后，从背包里拿出了2根绳子打了个结。这种情况只能用绳子强行将它拉上来。随着绳子不断的靠近，唐婉婉接连尝试了几次，终于成功的挂在了三花猫的身上，飞快抽动绳子将它从下面拉了上来。随着三花猫的样子出现在眼前，哪怕是唐婉婉也不禁太阳穴一阵跳动，干枯的毛发，瘦弱的身体，一双几乎被呼死的眼睛，再加上略有溃烂的嘴角，几乎都在说明了她能将孩子带到这个世界，已经算得上拼尽全力了。唐婉婉飞快从背包中拿出一份注射的维 C 溶液给她打了一针，将三花猫单独装进了一个航空箱。唐婉婉一脚油门赶回了领养中心，下车后直奔检查室，简单给三花清理了一下身上的脏东西。随后唐婉婉拿出了几个试剂盒，俯下身子揉了揉三花的头，一会要给你做检查，忍一忍哦。三花听到唐婉婉的话，也只是抬头看了一眼，然后继续趴在台子上任由唐婉婉操作。看着她求生欲望低的可怜，唐婉婉叹了口气，飞快开始忙碌了起来，抽血、鼻试、肛试，一脸忙碌了足足20多分钟，这才将一份结果拿到了手中。唐婉婉看着上面的检查报告，顺势给直播间解答了起来，贫血、尿闭、口炎以及寄生虫感染。从她检查的结果上看，应该是因为吃了什么不该吃的，导致肾脏功能紊乱，由此引发的一些并发症。还可以肯定的是，如果不是大厦中的那些人投喂，恐怕她都坚持不到让自己的宝宝出生。治疗不算是很困难，不过我们现在的首要任务还是搞定她的求生意志。小三花加油，一定要
要快点好起来，小三花好起来我就带你回家，一定要坚持活着呀。在直播间的祈祷中，唐婉婉简单帮三花处理了一下口炎的问题，随后兑了一瓶药水给她挂上。我知道生病很痛苦，不过你要相信我能治好，努力活着好不好？随着药水的进入，小三花的痛苦减轻了许多。看着唐婉婉终于发出了声音，好累啊，真的好累，好想这样睡过去。唐婉婉摸了摸她的头，累了就好好休息，我这里有很多和你一样的同类，他们现在生活的都很好。摸着小三花的头，唐婉婉的语气很是轻柔，听话，等你病好了，到时候就会有好心人带你回家，到了那时候，你就是一个有家的小猫咪了。我也能有家吗？除了极少数放荡不羁爱自由的，大多数流浪猫都渴望在温暖的房子里享受主人的抚摸。唐婉婉见过太多只流浪猫了，每年冬天都能看到好几只小家伙蹲在领养中心的门口不敢进来。她这人心软，见不得这些小家伙用可怜巴巴的眼神看她，也舍不得按照上面的要求将超过半年没有领养的猫安乐死。哪怕是日子最艰难的时候，她也在努力想办法让这些小家伙找到一个家。会有的，一定会有的。唐婉婉的话慢慢的给了小三花一些信心，眼神终于露出了一点期待。作为流浪猫，小三花见过许多家庭，他们有吃不完的粮食和零食，有着属于自己的玩具和小床，不像她一样只能在野外搏斗，去赌路过的行人是否心善。如今听到自己也会有一个家，那种发自心底的羡慕，让流浪了许久的她忍不住去想那会是怎样的生活。看着三花猫凝聚而出的期盼，唐婉婉松了口气，然后看向了直播间。刚刚那个说要领养的记住了，不许骗我们小三花。看着弹幕中刚刚的 ID 浮现了出来，唐婉婉这才满意的点了点头，盯着三花输完了液，她又将6只幼崽挨个检查了起来，确保每一只都很健康后，整个人终于是松了口气。唐婉婉将这6只喂完奶后关进恒温箱，小三花未来最少7天是需要打针治疗的，这段时间也不可能给孩子们喂奶。忙完这一切，唐婉婉呼喊起了僵持，僵持来了。僵持抱着2只小老虎走了进来，带着好奇的目光看向了唐婉婉，这就是救助回来的。这几天你记得给这几个小家伙喂奶。看着笼子里6个小东西，僵持带上了笑脸。好，我记住了。僵持虽然来领养中心抱着完善实验的目的，但若不是真心喜欢动物，他也没必要在这个行业里学了10年。对了，母虎现在已经开始产奶了。听到这话，唐婉婉的眼睛亮了起来。2只小老虎虽然依靠着羊奶粉可以从小喝到大，但相比之下肯定没有母乳带来的效果好。得到了这个好消息，唐婉婉带着直播间凑到了母虎的身旁，看着还在给母虎按摩的老粉，唐婉婉忍不住吐槽：你还没玩够啊？那肯定玩不够，不过我也得撤了。老粉依依不舍地看了一眼母虎，随后也再度揉了揉他的大脑袋。我得走了，下次有机会再来看你。母虎抬头看了这位给自己按摩许久的2脚兽一眼，犹豫了片刻之后，从自己的肚子上咬下来了一小撮毛，放在了老粉的手上。谢谢，谢谢。看到自己手心的毛发，老粉满脸都充满了不可置信，这可是东北虎亲手送给他的礼物，还是他身上最重要的毛发，给你就好好收着，他是怕你下次再来记不住味道，我一定会收好的。老粉很是珍重地将这一小撮毛塞进了背包中。那婉婉我走了哈，等我下次再来。直播间弹幕疯狂了，我也想要东北虎的礼物，我也想和东北虎贴贴，我要哭了，这也太幸福了吧！和东北虎玩了这么久，竟然还有礼物。目送着老粉带着2只小猫咪走远，唐婉婉也搓了搓手，坐在了母虎的身边。怎么样，是不是感觉很舒服？刚刚的人类很会按摩，那以后还有这样的人类来帮你按摩可以不？会不会很麻烦？虽然这是东北虎第一次接触人类，但他也知道人类都是很萌的，不会，他们也很愿意这样做。对于猫科动物而言，整理毛发收拾自己是一个很麻烦的事情，但看看自己直播间那群观众的反应就知道，要是唐婉婉开口，这群人巴不得在这里帮东北虎收拾一整天，那我答应。母虎眼神中充满了喜悦，进入了人类社会，他这才明白放屁的兽人永不为奴，孩子不想带了，有人就会帮忙照顾，饿了食物就能送到嘴边，甚至身上的毛发都有人帮着清理。再想想在森林里3天饿9顿的日子，现在这称之为天堂都不为过。你现在奶水已经有了一些，以后晚上带孩子的时候别忘了喂奶。结束了一整天的奔波，唐婉婉简单和母虎玩了一会，看着逐渐昏暗的天色看向镜头，那咱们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明天我会带着6只紫貂去动物园借宠，到时再和大家好好聊。僵持收起了手中的笔记本，目光看着唐婉婉，犹豫了片刻后这才开口，那个，我明天下午要去实验室。听到这话，唐婉婉愣了一下，随后脸上充满了惊喜。你找到实验的关键数据了？不算是很关键的数据，但足以支撑实验向前一小步。行，我上午去动物园，下午就赶回来。说到这，唐婉婉停顿了一下，将备用钥匙丢给了僵持。要是我没来得及回来，你记着锁门，到时候给我发个消息就行。2人收拾好了后院，简单吃了个晚餐。唐婉婉关上了救助站的大门，然后再去观察室给三花挂了1针的药水。这小家伙现在其他的病情都是小问题，吃2天药差不多都能好，唯独尿闭这个问题是一个巨大的麻烦。猫咪尿闭的原因有好几种，比较常见的就是由于饮食问题导致的，如果是一些胆子比较小的，通常也会因为应激导致，但这只三花是属于情况非常少见的膀胱炎，在动物医学上被称为尿路非常规性感染。相比于其他2个这种情况的治疗会显得很是复杂。摸着小三花身上的毛发，唐婉婉从抽屉中翻找出来了一些药品，对照着三花的病情开始搭配了起来。来吃药！唐婉婉带着温柔的呼喊声，让有些萎靡不振的小三花打起了精神。可吃完药，整张猫脸瞬间露出了痛苦。哦，好难吃！乖啦，治病的药。吃完药，唐婉婉将它放进了笼子里。今天不能吃东西哦，等明天再做个检查，症状减轻的话可以少吃点。知道了。2脚兽好啰嗦。时间就在领养中心的一片和谐中度过。等到唐婉婉第2天打着哈欠从楼上走下来时，
江池已经不知道在1楼忙碌了多久，每一只小猫咪的笼子都被收拾得干干净净，昨天新来的小家伙也全都喂过了奶。你怎么来得这么早？唐婉婉看了眼时间，江池至少提前了1个多小时。我下午不在，你又要去动物园，早点来多忙一会。闻言，唐婉婉不禁勾起了笑容。这家伙虽然是个榆木脑袋，但有时候做出来的事情倒是很值得夸赞。简单吃过了早餐之后，唐婉婉带着2个航空箱走向了后院。江池也借着这个时间，将今天早上给子雕们准备的食物拿了出来。唐婉婉看着还在努力干饭的组长，笑了笑，一会吃完饭让剩下没怀孕的子雕跟我走，我带他们去相亲去。子雕组长嘴里塞满了食物，听到唐婉婉的话，艰难的应了一声。等着这群小家伙吃完，唐婉婉将组长呼唤出来的6只子雕放进了航空箱。随着车子停在动物园门口，一名饲养员迎了上来。唐婉婉打开直播设备，然后跟着饲养员朝着动物园内走去。他们很快来到一个贴着繁育楼的大门前，饲养员拿着员工卡刷开了大门，随后给唐婉婉介绍了起来。这里就是我们繁育的地方，昨天到的子雕全都在这里生活了。一路走进繁育室内，入眼是好几只子雕正躺在摇床上享受，每一只手里都带着不少的食物。你打算怎么来？听着一旁饲养员的询问，唐婉婉思索了片刻，分隔开吧，单独的小房间让他们相处。子雕这种生物私密性还是比较强的，相亲这种是私密性一些，成功率还是比较高的。闻言，饲养员刷开了门禁，抱着一只小子雕来到了一处空房间。唐婉婉将手上2个航空箱的门打开，带着笑容揉了揉里面的一群小子雕，看到那只帅气的小伙子了没？喜欢的快点去哦，机会就这一次。直播间的观众听着唐婉婉那充满了诱惑力的声音，吐槽的弹幕顿时涌动了起来。虽然观众们充满了吐槽，但是正处于发情期的子雕可不会想那么多。没多久，就有一只子雕迈着小短腿溜进了房间。这小家伙临走前，唐婉婉还听到了有些迫不及待的声音：我的四溜，这是我的。饲养员看着2小只已经开始接触，顺手将玻璃房的窗帘给拉上。趁着这个机会，唐婉婉给直播间介绍了起来。动物的审美和人类其实很大的，可能人类会觉着肉多了不好看，但在动物的眼里，肉多就代表着捕猎水平很高，反而会更加吸引雌性的注意。说话间，饲养员再度抱出一只子雕，放到了第2个空房间。唐婉婉继续捕获剩下的母子雕，机会不多了，要把握住哦。她将航空箱再度对准了这个房间的门，立马2只母子雕同时迈出了脚步。姐姐，让给妹妹吧，好不好？带着些许柔弱的声音传出，让另一只子雕犹豫了片刻，退缩了回去。剩下的这只看到这一幕，顿时发出了欢呼雀跃的声音：姐姐最好了！留下了一句话后，小家伙迈动着4只小爪子，飞快朝着房间扑了进去。6只小家伙前后一起钻到了不同的房间。饲养员带着唐婉婉来到了监控室内，将这几个房间的监控全都调了出来，和直播间的观众们一起欣赏了起来。为了证明母子雕比公子雕主动，女孩直接开启了现场直播，直播间观众疯狂了，这是他们能看的吗？此时唐婉婉看着一群母子雕捕获道：机会不多了，要把握住哦！立马2只母子雕同时迈出了脚步。姐姐，让给妹妹吧，好不好？带着些许柔弱的声音传出，让另一只子雕犹豫了片刻，退缩了回去。剩下的这只看到这一幕，顿时发出了欢呼雀跃的声音：姐姐最好了！留下了一句话后，小家伙迈动着4只小爪子，飞快朝着房间扑了进去。6只小家伙前后一起钻到了不同的房间。饲养员带着唐婉婉来到了监控室内，和直播间的观众们一起欣赏了起来。借着这个机会，唐婉婉开口给观众们介绍，子雕这种动物交配的时间差不多只有10几分钟，但对于雌性子雕而言，只有1次的受孕几率很小，所以大家应该也注意到了，刚刚的房间里还有另外的6只子雕，平均每只2次的话，差不多1上午就能搞定6只受孕的问题。当然了，对于公子雕来说，这几天恐怕就要好好补一补才行了。闻言，直播间观众沸腾了。当我打出问号的时候，不是我有问题，而是你有问题。不是，这是什么魔鬼语录啊？什么玩意好好补一补？这是补一补的事情吗？唐婉婉看了一眼直播间的弹幕，接着挂着笑容看向房间内的情况。相比于动物园这些小家伙们要谈情说爱，来自于野外的雌性子雕就要大胆许多了，根本没有多余的废话，直接开始了战斗。1小时后，饲养员进入房间，将一个个趴在地上失去力气的雄性子雕带了回去，随后重新带出来了6只，再度放到了房间里。看着明显战斗力还很强的雌性子雕，唐婉婉的眼睛也越来越亮。按照今天这个情况，6只全部受孕的可能性极大。小家伙们在房间里再度忙碌了1个小时，唐婉婉这才带着航空箱站在了房门口。随着饲养员将房门打开，饲养员走到房间里，将6只雄性子雕全都抱了出来。6只软脚虾已经连走路的力气都没有了，全都软趴趴的躺在饲养员怀里。看着这几个小家伙，唐婉婉上手揉搓了几下，等回家了记着多吃点补一补。那今天就这样，我先撤了。告别了饲养员，唐婉婉一脚油门回到了领养中心。入眼是江池正坐在院子里拿着奶瓶投喂小猫。上午没什么事吧？没发生什么。不过楼上观察室那只母猫不知道为啥一直在骂骂咧咧的。听到这话，唐婉婉愣了一下，随后这才想起来今天答应她检查完身体会给一些吃的，子雕一会记着放回去。我上去看看。唐婉婉一个箭步直接带着直播间的观众冲到了观察室。刚推开门，就看到小三花正扒着笼子，带着可怜巴巴的眼神看着唐婉婉。两脚兽，我好饿。唐婉婉检查了一下昨天设置的导尿管，发现昨天输的药水在她的体内充分发挥了作用，身体内的炎症已经消失了大半。虽然尿闭的症状还是有一些，但相比于昨天已经好上太多了，剩下的小问题都不算是很严重。输液吃药结束之后，我给你开个罐罐吃。唐婉婉摸了摸可怜巴巴的小三花，随后快速勾兑了一瓶药水，顺着留置针插了进去。听到暂时还不能吃，小三花眼神中的喜悦顿时消失了大半，看得直播间的观众充满了心疼。接着唐婉婉将药片也一并喂向三花，小三花带着略有扭曲的脸，艰难的用舌头卷着药片吞了下去。重要的事情完成的差不多了，简单回答了一回观众问题，唐婉婉就
就看到母虎叼着碗走了进来。饿了，早上僵持没喂你吗？没吃饱。母虎说这话的时候用爪子勾了勾地板，眼神中充斥着些许的尴尬。正常，你现在产奶，对于食物的需求会多一些。等我去给你准备点吃的。在厨房忙碌了一会之后，唐婉婉将2只宰杀好的兔子拿了出来，快吃吧，多吃点，把孩子养得胖胖的。三花虽然还在输液，但看向东北虎的眼神充满了好奇，毕竟大家都是猫科动物，好奇心让他面对着东北虎不但没有恐惧，反而更想凑近闻闻味道。东北虎的饭还没吃完，小三花的输液就迎来了结束。罐罐罐罐，唐婉婉刚刚将医疗垃圾收拾好，就听到笼子里传来了小三花急切的呼喊声，别催，没忘呢。唐婉婉找了个补水的鸡胸肉罐头，闻到了罐头的香气，小三花直接低着头大口大口的吃了起来，只是吃着吃着眼泪就不自觉的流了下来。直播间的观众看着边吃边流泪的小三花，忍不住开始心疼了起来。很难想象一只怀孕的小家伙独自在外面过的究竟是什么日子，以前没吃过吗？唐婉婉小声的询问了起来。有好心人喂过我的，只是没吃2口就被赶走了。虽然小三花说这话的时候声音有些哽咽，但还是能听到语气中充斥着回味。好吃吗？我能尝尝吗？没错了，猫科动物的好奇心是真的止不住。东北虎看着小三花吃的这么香，也忍不住想要尝尝是什么味道。得，我去给你拿。唐婉婉看着母虎不断吞咽的口水，又从柜子里翻出来了2个1斤装的大罐，给倒在了他的盆里。罐罐的香气对于猫科动物有着非同一般的诱惑力，哪怕是作为大体型的东北虎都忍不住。看着不断用舌头喝汤的大脑袋，唐婉婉用力揉搓了一下，僵持将他这几天的数据整理的差不多后，来到了监察室。那我今天先走了。行，今天要是实验的太晚，明天不用来那么早。唐婉婉虽然没怎么经历过实验室的毒打，但也见过自己研究生的几位学姐被实验折磨成什么样。她可以肯定僵持这个性子进了实验室，能不能想起来人类还要睡觉这回事都是个问题。谢谢。僵持认真的道了声谢，这才拎着背包走出了领养中心的大门。哎，江小哥干啥去了？不是，婉婉你怎么把人赶走了？唐婉婉看了一眼直播间的弹幕，忍不住吐槽了起来。什么叫把人赶走啊？僵持今天下午有实验，我总不能耽误他的正事吧？僵持不在，唐婉婉一时间还有些不习惯，主要是好几天都分出去的任务，再度回到了自己手中，多多少少还是有一些不适应的。唐婉婉坐在椅子上思索了片刻之后，这才捋清楚自己该做什么事情。为是清理猫砂，给动物换水，尤其是一些重点关注的猫咪们做了检查，足足忙碌了快2个小时，这才算是搞定的差不多。再将傻狍子的笼子做了个清洁后，唐婉婉整个人直接瘫在了东北虎的身上。僵持在的时候还不觉得有什么，但短暂的半天假期让唐婉婉意识到了一个很关键的问题，暂时以僵持作为借口，可以让东北虎以及子雕们在这里停留半年1年。那以后呢？领养中心的主要业务还是流浪猫，并不存在保护动物这个范畴，尤其是饲养它们的资金，这笔钱依靠着他的直播可远远不足以承担。沉思了许久之后，唐婉婉眼睛亮了起来。目前国内保护动物的人工饲养大概分成了2个部分，一个就是动物园这种申请了资质之后，通过自主盈利去饲养动物；第二种就是救助站。一个救助站是有权利决定保护动物的去留，并且每个月都会根据救助站内的动物进行拨款。国内贴近原始丛林或者是山脉的救助站大多都养着好多只保护动物，而它的领养中心本就是半官方的组织，运作一下通过僵持的关系，努力说不定真的能搞定资质。2个选择各有各的好处，官方机构每个月都能拿到一大笔补贴，压根不需要为了钱发愁。想通了关键的节点，唐婉婉整个人轻松了不少。转眼间已经第2天的上午，唐婉婉刚刚做完了早餐，就看到僵持带着浓厚的黑眼圈从大门外走了进来。怎么没多睡会？不睡了，不然时差容易混乱。僵持晃动了一下自己有些僵硬的脖子，随后打了个巨大的哈欠。吃点东西，早上我做了点豆浆和炸的油条。看着眼前豆浆和油条，僵持就算是反应再迟钝也察觉到了异常。发生什么事了吗？闻言，唐婉婉回想了一下当初忽悠他付费上班的记忆，这才缓缓开口。你看啊，你的研究应该最少也要记录半年的数据吧？是的，半年到1年的数据才能对实验起到决定性的作用。唐婉婉继续忽悠，那你觉着一个接受了人类投喂半年甚至1年的东北虎还能回到原始丛林生活吗？闻言，僵持愣了一下，随后皱着眉看着远处努力干饭的东北虎。很难，哪怕是放生训练，也会对东北虎留下不可磨灭的心理伤痕，尤其是那种饲养过后又抛弃的孤独感，会让很多动物都难以从中走出来。僵持研究这么多年动物，自然也明白这个道理。所以啊，如果领养中心你走了之后，这些野生动物恐怕都要回到原始丛林，你觉得那些紫貂和东北虎能坚持下去吗？听到这话，僵持思索了许久，你想怎么办？给领养中心申请一个保护动物的饲养资格，这种事我没能力办，但你应该可以吧？听到这话，僵持沉思了许久之后，这才重重点了点头。好，交给我了。虽然这件事会很麻烦，但对于僵持而言，努力还是有希望办到的。领养中心虽然不是什么严格意义上的保护组织，可毕竟沾了半个官方，找人脉申请一个资质还是可行的。见到僵持将事情答应了下来，唐婉婉微微一笑。吃完饭后，她开始给院子里这些保护动物们准备起了食物。虽然对傻狍子气得牙痒痒，但毕竟她现在母乳喂养，唐婉婉第一个就是帮她准备。大铁盆里面放着牧草，切了点水果，随后又抓了一大把的玉米粒放了进去，格外添了点补钙的药粉之后，这份早餐就算是准备完成。紫貂的准备相比之下就要复杂了许多，毕竟这群小家伙现在还有不少身体虚弱的，再加上昨天上午耗费的体力，营养上就必须要丰富一些才行。各种肉食搭配着蔬菜水果，确保这群小家伙不会缺少任何的营养物质。随后唐婉婉就开始给母狐准备食物了。忙完了这些之后，唐婉婉将笼子里的猫咪都放到了后院，剩下的清理猫砂、给它们换水的工作，僵持极其自然的就承接了过去。做完一切，唐婉婉在后院找了个位置坐了下来，随手点亮了自己的直播间。此时僵持突然出声：“婉婉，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僵持的话让唐婉婉愣了一下，耳朵仔细听了听，的确有细微的声音传了过来，哼哼唧唧的，像是谁家的小狗仔被抛弃了一样。我去看看。唐婉婉顺着声音的来源走向了前院。相比于后院广大的空间，前院其实算得上很狭窄了。
听着声音传来的方向，唐婉婉的脚步也逐渐靠近了围墙，目光看着围墙的上方，一只全身都是黄色的小奶狗正趴在围墙上瞪着眼睛嚎叫，尤其是闻到了唐婉婉身上的味道，嚎叫的反而更加剧烈了起来。妈妈，妈妈！这闻者伤心听者落泪的声音，让唐婉婉也飞快将这个小家伙从墙头上抱了下来。不是，哪来的小奶狗啊？我们要关注的不是它为什么会在墙头上吗？啊，这小奶狗还挺好看的，没人要我可去领回家了。唐婉婉将这个小家伙拎起来，仔仔细细看了一眼，随后抱着回到了1楼的大厅，先准备点奶吧，我感觉有点不对劲。一只苍老到快走不动路的独狼，竟叼着幼崽跨越了大半个原始森林，哪怕期间摔倒了无数次也不曾放弃，只因他的生命即将走向尽头，他必须要赶在老死前给他的幼崽找个值得托付的人。此时唐婉婉听到一阵哼哼唧唧的声音，像是谁家的小狗仔被抛弃了一样，他顺着声音的方向来到围墙的另一面，只见一只全身灰色的小奶狗正趴在围墙上瞪着眼睛嚎叫。妈妈，妈妈！这闻者伤心听者落泪的声音，让唐婉婉飞快将这小家伙抱进怀里，然后跑回1楼大厅向僵尸喊道：先准备点奶吧，我感觉有点不对劲。唐婉婉摸了摸小狗的肚子，可以肯定这小家伙已经很久没吃东西了。僵尸听到唐婉婉的话，飞快冲泡好了一瓶奶递了过来。唐婉婉将奶嘴塞到了小家伙的嘴里，那找妈妈的声音顿时停了下来。你有没有觉着它不像是狗啊？僵尸看着唐婉婉怀里的小奶狗，不管哪个角度都能得到这就是一只小土狗。直播间观众也是充满疑问，怎么可能不是狗啊？我老家的小土狗小时候就是这个样子。对啊，肯定是狗，这不是狗还能是什么？看了一眼直播间的弹幕，唐婉婉开口解释，其实犬科动物小时候几乎长得都是一模一样，就连狐狸和农村的小狗也没什么区别。我之所以怀疑它不是狗，很大原因就在于它尾巴上的毛发很是旺盛。唐婉婉从一旁的柜子里取出来了一套检查的用的试剂盒，反正都要做个检查，干脆一起做个基因比对，看看它到底是个什么动物。看着唐婉婉掏出来的东西，僵直戴上一次性手套也开始了帮忙。这种小奶狗看不到有什么症状的时候，需要做检查，其实就是一个化验。这小家伙长得不大，前后不到1分钟，一小管的血已经抽了出来。10几分钟后，唐婉婉看了一眼试剂检测的结果，基础的传染病基本上都没看到。这小东西除了能吃点，也算得上很是健康了。僵持中的奶粉可不少，足足1大瓶，换成那6只小猫咪都能喝上1整天了。但这小东西仅仅一顿就消失了大半瓶。等小奶狗喝完奶，僵持终于拿到了基因检测结果。结果怎么样？听到唐婉婉的询问，僵持一脸复杂的将结果递了过来。哪怕是心里已经有了些许的猜测，但看到检查结果的时候，唐婉婉也有点惊讶。密密麻麻的指标和一整个基因图，如果不是专业人士很难看得懂。唐婉婉沉吟了片刻，向直播间介绍了起来。从这份检测图上来看，结合到东北这地方的原始丛林，所以这小家伙的来历也很是清晰了，那就是大兴安岭内走出来的蒙古狼。直播间观众惊呆了啊！我都想给他带回家了，你告诉我这是狼？不是，我脑子有点乱，他是怎么出现在墙头的？在直播间大片的疑问中，唐婉婉的目光也顺着窗口看了过去，那个位置的话，说不定门口的监控能拍摄得到，我们去查一查。来到监控室，在电脑上找了许久，终于在凌晨1点17分的时候，一只体型硕大的蒙古狼就出现在了监控画面内。这只蒙古狼已经很是年迈了，它费力地爬上了墙头，将嘴里的小狼崽放在了上面，舔了舔小家伙身上的毛发，随后1步3回头走向了远处。看着监控画面，唐婉婉叹了口气。事实上，大多数动物在知道自己如果没有能力饲养幼崽之后，通常都会选择将幼崽托付别人。这种源于血脉的母爱会促使他们寻找到自认为合适的人类或是同类。很显然，这只母狼作为一只独狼，已经走向了生命的尽头。虽然唐婉婉也搞不清楚它为什么会觉得自己一定能照顾它的幼崽。听到唐婉婉的解释，直播间观众弹幕剧烈涌动。跨越了大半个原始丛林，就为了给孩子找到一条生路，想哭呜，好可怜的小狼崽啊！婉婉，你应该会抚养的吧？唐婉婉看了一眼弹幕，有些哭笑不得。都已经送到家门口了，我就算是不养也要养了。不过狼这种生物其实和狗的差别不大，从小就当成狗来养的话，和养一只土狗也没太大的区别。确定了具体的情况后，唐婉婉走进了检查室。小三花原本还躺在地上睡得香甜，听到声音后飞快爬起了身体。两脚兽，罐罐罐罐，对于小三花而言，吃过一次的美味是怎么也难以忘怀的。等会先输液检查完了才能吃。唐婉婉快速将药水兑了出来，然后给小家伙挂上了吊瓶，接着拿出一片药来吃药。看到上次的药片，哪怕还没吃到嘴里，小三花的脸已经开始了扭曲。可以不吃吗？唐婉婉表情严肃，不吃就没有罐罐了。四目相对中，小三花认命的趴在了地上，带着水汪汪的大眼睛将药片吞到了肚子里。哈哈哈，听话是真的听话，不想吃也是真的不想吃，快点好起来吧！我好想看着它出现在领养中心那群太监猫中，究竟的多么震撼！你别说，你还真别说，三花猫在猫咪的视角中一直以来都是绝世大美女，若是在野外1年1孕丝毫不让人意外，但在领养中心可不一样。先不提三花做不做绝育的事情，单是领养中心的猫咪们，大多数都已经拔掉了蛋蛋，这和一个太监看到了绝世的大美女有什么区别？看着弹幕，唐婉婉忍不住笑出了声。等小三花输完液，唐婉婉给她开了一罐心心念念的罐头，然后带着观众们回到了后院。一只小猫咪此时正在后院撒欢，若是以往这种时候100%要爆发群架，但自从东北虎坐镇之后，倒没有哪只小家伙敢去挑战他的权威。看着一旁认真记录数据的僵持，唐婉婉问道：晚点涮肉吃你没问题吧？没问题。僵持将一个数据记录在本子上，随后也拿起了手机，准备解决领养中心资质的问题。电话先行拨通到了保护中心的陈副主任手机上。喂，陈主任，有件事想要询问您一下。说吧，什么事让我们这个大才子都为难？僵持简单将情况介绍了一下。陈主任思考了片刻回道：目前要办理资质的办法
有很多，不管是办官方的救助站，还是说我们这种保护中心，其实都可以。咱们这地方审批肯定是很难，不过我记着你有个师兄目前在上交大当教授吧？这件事你可以问问你师兄，他和不少的基金会都有联系。陈副主任的话说得很清楚，想要申请这种资质，无非就是2个办法，要么直接成为官方组织，那证明下来的就很容易；要么就只能选择一些合法的机构，挂在其下面，从而得到这部分资质。2个选择各有各的好处，官方机构每个月都能拿到一大笔补贴，压根不需要为了钱发愁，但形式上肯定会受到一定的限制。而另一个挂在基金会以及各种保护组织的名头下，虽然没有那么多的限制，但每个月的拨款肯定会少，甚至很多时候都需要自己去考虑营收的问题。江池得到了具体的答案后，将目光看向了唐婉婉。唐婉婉思索着2种方式的利弊，许久之后这才开口：官方的救助站吧，如果要养足够多的野生动物，没有资金作为支撑，估计是不可能的。听到了唐婉婉的话，江池再度拨通了一个号码。喂，小师弟怎么有空给我打电话了？二师兄，我想问问，如果一个领养中心变成野生动物的救助站，这里面应该怎么操作？思路倒是挺奇特，不过不算是什么麻烦事，我给你个电话，你和他聊聊就行。好，谢谢二师兄。得了吧，你小子早点把手上的实验做出来，就是对我们最大的感谢了。聊了几句之后，江池再度拨通了他给的号码。这一次的电话聊了足足5、6分钟之后，江池才带着一脸的愁容看向了唐婉婉。怎么样？怎么说呢？他没答应也没拒绝，就说晚上一起吃个饭。听到这话的唐婉婉充满了无语，这还叫没同意？若是不同意，哪还用得着晚上吃个饭啊？一会我去订酒店和买礼物。傻狍子的幼崽今天还要再做个检查，看看有没有缺钙的情况。唐婉婉说一句，江池就在本子上记一句，确保自己不会因为没睡好忘记某一件事。看着这家伙认真的样子，唐婉婉叹了口气，拿起车钥匙走出了领养中心的大门。虽然江池的情商确实低了一些，甚至都有可能是负数，但总归对于工作和自己安排的任务还是很用心的。领养中心自己不在的时候交给他也很放心。唐婉婉订完酒店又买了一块表，车子一路赶回了领养中心。入眼就是一副堪称佛罗里达的场面，江池身上挂着2只小老虎，一手抱着小狼崽，另一只手不断阻拦想要冲上来的猫咪们。东北虎趴在一旁，大眼睛充满了看戏的快乐。看到眼前这一幕，直播间的观众们顿时充满了欢乐的笑声，哈哈哈，又是被欺负的一天，笑惨了。为什么江小哥每次都是受欺负的那一个？唐婉婉看着眼前的乱象，实在忍不住叹了口气，停下来。随着唐婉婉的河东狮子吼，一群小猫咪转瞬就开始逃窜。说说吧，又是什么情况？江池将小狼崽放在了一旁，给自己猛猛灌了一口水后才解释了起来。刚刚我在给这小家伙喂奶，那2个小家伙就趴在我身上想要一起喝，再然后奶就洒了出来，最后就是你看到的那样子。听着江池的解释，唐婉婉再次叹了口气。地方我订好了，在晚上7点老厨家的包房，留的是你的名字，你一会打个电话将时间和地点和他说一声。闻言，江池飞快点了点头，走到了一旁。唐婉婉揉搓了一下东北虎的大脑袋，为什么不帮帮他？死变态天天盯着我看，我才不帮。母虎的话让唐婉婉一时间也有些不知说什么。江池需要记录数据，必须要时不时观察，而在数据记录到一定程度上，还要偶尔伸手摸一摸。站在母虎的角度去想，这着实和变态也没什么区别了。唐婉婉目光看向直播间，忙了好几天，咱们也算是有了点空闲时间，正好可以考虑给动物起名字的事情。咱们先从这只小狼崽开始，大家畅所欲言。随着唐婉婉的话音落下，直播间的弹幕也顿时涌动了起来。终于到起名字这个环节了，我提议就叫大黄怎么样？直播间的弹幕涌动中，很快就分成了3个阵营。第一个阵营是经典的大黄派，他们执着于贱名好养，认为这个名字能让小狼崽少生病。第2个阵营是中二派，他们的名字就有些五花八门了，什么闪电啸天黄龙主打的就是一个小说看过的后遗症。而第3个派系就是正经派，他们的名字相对而言比较正经。经过了短暂的投票后，小狼崽的名字终于确定了下来。唐婉婉摸了摸小家伙柔软的身子，好，那么以后它就叫秋天了。我们开始下一项，整整1个多小时，这些保护动物的名字终于搞定。小狼崽叫秋天，东北虎幼崽大哥叫肉肉，最小的一只叫大头，傻狍子叫哈哈，傻狍子的大女儿叫黑黑，傻狍子小儿子叫九九。原本唐婉婉是不打算用这些搞怪名字的，但架不住一群人太过闹挺，她都不敢想以后和新粉怎么介绍。嘿嘿，哈哈，嘿嘿，哈哈，只要一想就感觉头皮发麻。而唯一剩下还没有取名字的，就剩下一旁眼神中充满期待的母虎。其余动物对于名字可能不会有什么太大的感觉，但母虎却有着明显的不同。它是主动要求带着孩子留在领养中心的，也是第一个来到这里的野生动物，而且以它的智商很容易就能想通一件事，有了名字就代表着它有家了。所以东北虎的名字唐婉婉不打算让这群沙雕网友参与了，而是询问他的意见。你有想过自己的名字吗？别人还在撸猫撸狗时，女孩却直接撸起了东北金渐层，就连蒙古狼也在女孩面前变成了乖顺小狗，只因它意外获得了动物新生，导致小动物们遇到困难就会来找它。此时唐婉婉看向这只东北母老虎，你有想过自己的名字吗？听到询问，母虎脑袋蹭了蹭唐婉婉，没有，我们都是靠着气味分辨彼此的。那你自己就没有一些想法吗？唐婉婉的话让母虎沉思了起来。唐星星怎么样？我很喜欢看星星。好，以后你就叫唐星星了。确定好了最后一个名字，直播间观众欢呼了起来。有了名字，这些小家伙们也算是正式成为了领养中心的一员。随着天色逐渐走到了昏暗，唐婉婉下播后和江池朝着老厨家赶了过去，坐在包房等了10几分钟，一个身影在服务员的带领下走了进来。薛毅老师，见到人来了。江池站起身恭敬地问了声好。小江是吧？你老师可还好？还不错，老师您请坐。等到薛毅坐下之后，唐婉婉将礼物放在了他的手边。薛老师您好，我是山城
流浪猫领养中心的站长唐婉婉，小同志你好。一直到酒过中旬，唐婉婉这才开口，薛老师，这饭菜还合您胃口吧？看着唐婉婉小心翼翼的模样，薛毅开口解释，小江应该是没和你说，我和他老师是同学，在我面前不用这么拘束，聊聊天吃个饭就行。听着薛毅的语气，唐婉婉松了一口气，不同于僵持那个榆木脑袋，他是能明显听出来这里面的另一层意思。薛毅的意思很明确，资质的事情不用担心，吃完这顿饭就能办得下来。当然这也是看在了僵持他老师的面子上，一顿晚饭吃得异常顺利，唐婉婉和薛毅也聊得越发投机。只不过唐婉婉以自己酒精过敏的名头，将陪酒这个管家的事交给了僵持。等到最后一杯酒下肚之后，薛毅已经拍着桌子喊了起来，别说就是一个资质了，孩子你还有什么要求都提出来，在我职责范围内的我都给你办了。听到薛毅的喊声，唐婉婉强忍着笑意从背包中拿出来了一张申请表。我这领养中心毕竟不是什么大型的救助站，资金有限，有些事做得很难，要是薛叔能帮我一把就好了。资金算什么难题，来我给你签个字，明天就能批款。一顿饭从晚上7点半吃到了10点半，一脚油门回到了领养中心。唐婉婉找了个房间将僵持丢了进去，毕竟这顿酒是为了领养中心喝的。唐婉婉虽然不愿意伺候醉鬼，但也帮着僵持简单煮了碗醒酒汤。随着房间外隐隐传出了僵持的呼噜声，领养中心大多动物也都陷入了沉睡，月光笼罩在上空，两道身影出现在了墙头。大哥，你确定这地方有值钱的？我实话和你说了，这里面有2只小东北虎，只要咱们给偷出来1只，少说也能卖上几10万。东北虎咱俩打得过吗？都说了是小的。大哥一巴掌拍在了小弟的头上，随后双手直接扒在了墙头上，整个人直接拔地而起。随着两人的身影落到了前院，一双双绿色的眼睛顿时看了过来。大哥闭嘴，我打听过这里养着很多猫，千万别出声。小弟飞快点了点头。两人顺着窗户翻到了1楼，找小老虎肯定在哪个房间。两人对视了一眼之后，开始在整个领养中心一点点的搜寻了起来，结果却一无所获。小弟不禁压低声音问道，咱还要上去吗？估计人还在楼上休息。上。搜房间的时候顺着窗户看一眼，大的咱动不了，找小的就行。说话间，大哥将一把杀猪刀递到了小弟的手中，真要是被人发现了尽快跑。看着大哥递上来的杀猪刀，小弟深吸了一口气，点了点头。两个人悄无声息来到了楼上，足足找了10多分钟这才找到，顺着门缝朝着房间内看了过去。2只小家伙此时正躺在地板上呼呼大睡，而床上的唐婉婉这回也处于深度睡眠，对于外界的情况一无所知。你看到母老虎在哪儿吗？大哥眯着眼睛看了一眼，低声询问。没看到，应该是在哪个房间关着吧，毕竟这可是东北虎，谁会闲着没事将这东西放出来散养。闻言大哥点了点头，你站在这准备接应我进去给抱出来。安排好了之后，大哥慢慢将门的缝隙推大了一些，随后趴在地上小心翼翼地朝着2只小老虎靠近了过去。作为惯犯入室盗窃这种事，对于两人已经轻车熟路了。随着大哥双手将1只小老虎抱起来，正准备朝着身后递过去，一扭头就发现小弟直挺挺地站在他身后，突然出现的人吓得他差点没将手中的小老虎给扔出去。大哥瞪着自己的小弟，眼神中的怒火丝毫不加掩饰。小弟没有看自己的大哥，而是带着一脸的绝望看向了门口。看着自己小弟的眼神，大哥视线放在了门口，一瞬间空气在这一刻彻底凝固。唐星星看了一眼2个小毛贼，确定自己的孩子没有受伤之后，他直接趴在门口防止他俩逃跑，随后目光看了一眼床上的唐婉婉，犹豫了片刻之后，终究还是没舍得让两脚兽起床。但2个小毛贼不处理也不行，自己的2个娃还在他俩的手里呢。思索了之后，缓步上前，瞄准了对方的小腿，一人给了1爪子。这可是大型猫科动物东北虎，1爪子的力量都足以将汽车拍出来一个大坑，更别提脆弱的人类了。2个人能清晰地听到自己骨头碎裂的声音。唐星星将2个孩子拉到了怀里面，随后趴在门口警戒了起来。对于大哥和小弟而言，哪怕是小腿骨折，两人也咬着牙强撑着痛苦。这只东北虎没有打死他俩，就证明了事情还有一线生机，说不定等一会他就让开位置了，他俩就能跑出去呢。若是这时候喊出声叫醒了唐婉婉，那迎来的就是警察叔叔了。大哥虽然不知道偷东北虎要判多少年，但绝对比偷点现金长得多。唐婉婉的睡眠质量一直都是极好的，等到他睡醒正准备起床洗漱时，耳边顿时传来了一道带着惊恐的呼喊声，跑！目光顺着声音来源的方向看去，2个一瘸一拐的身影被堵在去路的唐星星一巴掌拍了回来。什么情况？看着2个已经有些不成人形的男人，唐婉婉朝唐星星问了起来，他们想偷我的孩子，兄弟我能问问你俩怎么想的吗？看着眼前的这2个憨货，唐婉婉拨通了报警电话的同时，实在没忍住问了一句，大哥，事情都到了这一步，小老虎没到手，自己还受了重伤，现在他俩唯一希望的就是别被警察抓到。2人配合这么多年，不说是心有灵犀，至少小弟喊上一句之后，大哥也能理解是什么意思，没有丝毫犹豫，2个人一瘸一拐地奔着唐婉婉冲了过来。星星，唐婉婉虽然自认体力不弱，但也不会傻到和2个手持刀具的成年男人硬拼。唐星星听到呼喊，一个猛扑冲了上来，直接将2个小毛贼按在了地上，一人一爪直接将对方拿刀的手打断了。不到半小时，一辆警车停在了领养中心的大门口，接着走进来2个警察，这就是那俩小偷。看着地面上已经因为疼痛晕过去的人，2个警察有些沉默。有监控吗？有，我已经拷贝好了，都在这里。唐婉婉将 U 盘递给了警察，随后指了指一旁的唐星星，他应该没什么事情吧？没事，这种情况不是恶意伤人。2个警察默默地距离唐星星稍微远了一些，随后简单给毛贼做了个检查。这俩人全身没有一个好地方，胳膊骨折，小腿骨折，胸骨还有2个位置凹了进去，不出意外最轻也是断了好几根肋骨。其中一名警察向另外一名开口道，问问救护车到哪了。面对着眼前这种情况，
况，他们生怕救护车来得太晚，让这俩人死着了。人活着，哪怕是再怎么追究，也不会有唐星星什么事，但只要死了一个，那事情可就完全不同了。伤人和杀人，这完全就是两个概念。救护车在10几分钟成功赶到了领养中心，目送着两个毛贼上了救护车，两个警察也算是松了口气。送走了两个警察后，唐婉婉揉了揉唐星星的大脑袋，干得不错，去把僵持叫起来，我给你们准备早餐。唐星星打了个巨大的哈欠。昨晚上整个领养中心都睡得香甜，只有唐星星一整夜都没合眼，如果不是肚子里面空荡荡的，早就歪着头睡过去了。等到僵持从楼上走下来，唐婉婉给他解释了一下昨晚的事情。我总感觉这两个毛贼来的蹊跷，你分析一下呢？在不涉及到人情世故这方面的事情，僵持的智商一直都是在线的。听着唐婉婉的叙述，没用多久就整理出来了大致的思路，的确有点问题。如果他们是看直播发现的东北虎，理论上不应该不知道散养的事情。僵持摸索着下巴得到了一个结论，这俩毛贼背后一定还有人。来了！继上次小毛贼偷东北虎幼崽的事后，唐婉婉特意加高了院子围墙，并且安装了全方位无死角的摄像头。虽然不可能防得住专业的人，但一般的小毛贼足够了。这天，唐婉婉手机再次响起，来电的是动物园宋院长。婉婉有时间吗？我们的熊猫出了点意外，想请你找找原因。闻言，唐婉婉有点好奇，能详细说说吗？我们那只熊猫到了发情期，就想着给它从别的动物园找了个女朋友。两只熊猫一开始相处的也不错，可最近母熊猫都发出了明确的申请，但另一只就是不为所动。饲养员用了许多办法都没能奏效。听着宋院长的解释，唐婉婉同样充满了疑惑。动物的繁衍可不像是人类，在没有生存压力的情况下，他们是肯定会为了繁衍后代而努力的。下午我没什么事，到时候我过去看看。就接电话这一会功夫，偌大的后院已经混乱到超乎想象。两只奶牛猫带着大批的宠物品种猫，朝着梨花天团发起了进攻。两只东北虎幼崽肉肉和大头，此时虽看不清世界，但依旧努力想要参与到混战中。而不远处的哈哈带着大姐黑黑，正匍匐在地上被两只橘猫暴锤，就连僵持也被一群猫咪压在身下无助的挣扎。唯一安静一些的，可能就是现在爬都不会爬的秋天了，此刻正嗷嗷的努力嚎叫，宣告着自己已经饿了。唐婉婉看着现场的情况沉默了片刻，最终悠悠叹了口气。而直播间的观众看到眼前的情况，爆发出了激烈的弹幕，哈哈哈，这是什么动物战场啊？只有我好奇，江小哥到底是怎么被一群猫咪压在身下的吗？母虎唐星星呢？怎么没看到他？在直播间的热闹中，唐婉婉也发出了独属于养猫人的技能，河东狮子吼，都给老娘散开！随着怒吼声的传出，混乱的后院瞬间安静了下来。两脚兽来了，快跑，溜了，下次再分出胜负。看着四散分开的猫咪们，唐婉婉朝着挣扎的僵持走了过去，将还剩两只不肯离去的猫咪一猫赏了一巴掌，说说吧，又是个什么情况？僵持叹了口气，整理了一下头发，才缓缓开口，刚刚我在收拾笼子，然后那群猫就打起来了，我打算去拉架的，结果就……随着僵持的解释，唐婉婉揉了揉眉心，威严这东西是长久以来建立起来的，这么下去也不是个办法，总不能每次他离开，领养中心就要爆发一次混乱吧。思索了片刻之后，唐婉婉给了僵持一个选择，目前来说，你想要在这群动物中树立自己的威严，我只想到了两个办法，简单的点的就是杀鸡儆猴，你当着他们的面杀死一只活鸡，不出意外的话是可以镇住他们一段时间的。听到这话，僵持摇了摇头，那就试试第二种，你可以选择和母虎唐星星打好关系，他可以帮你管住这群猫咪，或者和领养中心的猫王打好关系。看着僵持那明显感兴趣的眼神，唐婉婉对着远处招呼了一声，丧彪来一下。随着唐婉婉的呼喊，一只体型壮硕的缅因猫屁颠屁颠的跑了过来，两脚兽，叫我干嘛？唐婉婉指着丧彪给僵持介绍，丧彪是我很久之前救助回来的，他性格很凶而且比较暴力，是属于不能领养的那种，你若是得到他的信任，以后管理起这些猫咪就不难了。唐星星那边基本上是不用考虑的，毕竟在他的心里对于僵持的评价那可是头号大变态，尤其是以他的智商小恩小惠极难收买，相比之下丧彪就简单很多了。听到唐婉婉都这么说了，僵持点了点头，看着唐婉婉递上来的猫条，僵持对着丧彪挥了挥，我给你吃猫条，你帮我忙好不好？丧彪流着口水闻了闻猫条，但该有的警惕心却一点没少，要帮什么忙？僵持虽然没听懂，但看丧彪那眼神也能明白他表达了什么，就是拦着他们不打架，只要能做到，以后一天一根猫条。听到僵持的条件，丧彪甚至都没思考直接吃了起来。看到猫大王同意，僵持充满了惊喜，鬼知道他一个人的时候，这群猫打起来他究竟有多无助。看着僵持还在和丧彪沟通感情，唐婉婉带着直播间的观众朝着楼上的观察室走去，刚靠近门口，就听到小三花骂骂咧咧的声音，好饿，两脚兽怎么还不来喂我？快要饿死本喵了，两脚兽去哪了呢？两脚兽，你是真该死啊！唐婉婉推开房门，小三花见到唐婉婉进来的瞬间，声音立刻从刚才的骂骂咧咧，瞬间变得奶声奶气。两脚兽，我好饿，可爱的小猫咪要饿死了。看到小三花秒变脸，唐婉婉叹了口气，简单给他做了个检查，开口给直播间的观众解释了一下。目前来看，这小家伙的尿壁有着明显的好转，体内的炎症也基本上消失了大半。随后他在柜子里找了一点猫草，和切成了细丝的牛肉搅拌在了一起，吃吧。闻到了肉香味，小三花一边嘟囔一边吃了起来，好吃，好香，以后顿顿都吃这个。听着小三花的自言自语，唐婉婉忍不住笑了起来。这小家伙现在求生欲强的可怕，为了一口吃的病好的那叫一个快。按照这种趋势下去，说不定再有个3、4天就能完全康复了，到时候就可以让那群太监猫无能为力了。上午的时间过得倒是极快，唐婉婉带着直播间的观众来到了动物园。唐小姐你好，我是负责熊猫饲养员兼兽医于周。你好，我能问几个问题吗？这只大熊猫叫什么名字？梦梦。接过来配种的那一只母熊猫叫甜菜。这两只熊猫的性格怎么样？它俩都是人工饲养长大的，平日里也比较安静，尤其梦梦特别喜欢和人类互动。唐婉婉问的这些问题，大多动物园都做过测试，但就是没找到原因。现在在山城周
周边的这些城市都流传着一句话：要是动物有什么问题找不到原因，去请唐婉婉准没错。毕竟2次出手都能完美的解决，可以说是一战成名。很快两人来到了熊猫馆内，看着2只大熊猫坐在树上享受凉风，余舟顺嘴解释了起来：左边的是梦梦，右边的是甜菜。唐婉婉点了点头。牛奶有吗？有。请唐婉婉来之前，动物园已经将可能用到的东西都准备好了，只要唐婉婉有需要立刻就能拿出来。带着2盆奶，唐婉婉迈步走进了熊猫馆内。挂在树上的梦梦和甜菜闻到奶香，飞快从树上爬了下来。奶奶，是盆盆奶，好香好香。唐婉婉将盆盆奶放在地上，伸手摸了摸它们柔软的毛发，随后开口问了起来：甜菜，能不能告诉我，你俩为什么这么久都不造宝宝？听到这个询问，甜菜喝奶的动作都僵硬了一下，充满了幽怨的目光看了梦梦一眼。他是个纯傻子。吐槽声让唐婉婉挑了挑眉，看着一心干饭的梦梦，眼神中的探寻也愈发浓厚。梦梦啊，和我说说为什么你不愿意造小宝宝啊？梦梦疑惑的抬头，奶声奶气的声音让唐婉婉的语气也温柔了一些。说说呗，你难道不想有属于自己的孩子吗？什么造宝宝？造宝宝好吃吗？短短的一句话，让唐婉婉愣了好一会儿，看着不远处一脸期待的余舟，忍不住开口询问：梦梦从始至终一直都是人工饲养的吗？是的，当初这家伙的母亲是野生熊猫，被人发现的时候已经受了很重的伤。余舟的语气有些沉闷，当时繁殖基地的人的确是尽力了，但病情拖得太久，还是没能救回来。梦梦当时才不到15天，一直都是人类照顾长大的，今年还是他第一次繁殖期。听到解释，唐婉婉顿时反应过来，就是有没有一种可能，他从小到大生活的环境，再加上没有同类的问题，可能他不知道该怎么交配啊。听到唐婉婉的话，余舟整个人都愣住了。动物交配这不是本能吗？应该不需要格外做什么努力吧？一般的动物的确是不需要，但熊猫是很特殊的。借着这个机会，唐婉婉给直播间观众科普道，大部分的熊猫如果是野生，并且食物充足的情况下会自然进行繁衍，但人工饲养的不同，有吃有喝并且丝毫没有外界压力的情况下，它们的繁殖欲望其实很低很低，尤其是梦梦这么小就失去了母亲的教导。唐婉婉通俗易懂的解释，让余舟复杂的看着梦梦，忍不住挠了挠头。那我去找点药给他吃吗？说实话，这种案例他一直没遇到过。一时间除了下药之外，好像也没什么其他好的办法，那种药对身体损伤太大。我有个好办法。什么办法？听到唐婉婉有办法，余舟眼睛亮了起来。繁殖中心那边应该有熊猫繁衍的纪录片吧？搞一点来，尽量画面多点花样的，咱们找个电视给他看。脑子里没有这方面相关的知识，那就补充就好了。说到这里，唐婉婉嘿嘿一笑，好，我这就去要。闻言，余舟兴冲冲的出了门。唐婉婉扭头看向了直播间，观众直接炸开了锅。不会可还行，这就是保护的太好了吧？连繁殖都不会了，没办法，这可是大熊猫。不光是唐婉婉，观众也很懵逼，很难想象竟然有动物对于本能都忘记的。摸着梦梦和甜菜身上柔软的毛发，唐婉婉不禁感受到了属于饲养员的快乐。动物饲养员这活从来都不好干，这工作又脏又累，而且工资也少得可怜。大部分动物和人类沟通很困难，虽然动物园内的动物没什么危险性，可一年到头大大小小的伤，总归是会受上几次的。很多人最终都会受不了这种工作，唯独熊猫饲养员有着完全不同的体验。熊猫虽然是熊科动物，但性格极其温顺不说，平日里大部分吃的都是竹子，粪便不但不臭，反而带着一股清香。再加上大部分熊猫都极其聪明，让它们很容易就能理解一些话语的意思。做熊猫的饲养员非但不觉着糟心，甚至每天都感觉快乐的要命。没一会，余舟拿着手机走了回来，搞定了，现在就开始吗？说着，余舟语气竟也带了点期待。